从未见过能让13亿少女同时追求的人类，可这人竟然是个女人，无数男人羡慕她，她却每天哭求老天爷让她换个世界生活。于是她得偿所愿，穿越到了一本女主开后宫的小说，成了女主的好闺蜜艾琳。暗淡的褐色头发，平凡的五官和普通的架势，让她彻底成了陪衬女主的背景板。可奇怪的是，这个又美又有钱的女主竟然一眼相中了人群中毫无存在感的艾琳。她不仅帮艾琳还清了家中的所有债务，现在还破格带艾琳参加只属于上流贵族的宫宴。此时艾琳一脸期待地看着呆萌可爱的克洛迪亚，你现在该选谁当你的未婚夫了？女孩震惊地看着自己的好闺蜜，我为什么要选未婚夫？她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欲言又止，你难道不知道我喜欢的是？艾琳当场愣住了，她凑到克洛迪亚的耳边，你听我说，如果你选了皇太子殿下，以后你就是尊贵的皇后。克洛迪亚看着不远处一脸强势的皇太子，撇了撇嘴说，我没兴趣。艾琳被搞懵了，她差点收不回惊掉的下巴，她只好接着说，或者选公爵阁下也很，公爵阁下黑白通吃，成为公爵夫人后，你所能拥有的财富和权力与皇太子非不相上下。可克洛蒂亚长呼一口气，冷漠地说，我不喜欢罪犯。艾琳满头大汗，这个女主怎么跟她小说里看过的不一样？她只好像个老妈子一样继续给克洛蒂亚推荐对象。那帝国的英雄圣骑士大人怎么样？据说改革后圣骑士们也可以结婚了。只见克洛蒂亚一本正经地回答，圣骑士可是发誓要把一生都奉献给神的人，他违背誓约去结婚的话，就是对神的大不敬。艾琳捏紧拳头，忍住了内心的怒火，你的思想怎么会这么封建，快点选一个结婚。然而就在这时，克洛蒂亚突然当着所有贵族的面大声宣布，其实我只想和艾琳一起过一辈子。不远处的女主哥哥顿住，妹妹是想跟我抢媳妇吗？一旁的三个男主候选人更是犹如遭了晴天霹雳，他们脸上是在必给的自信全都变成了难以置信。艾琳更是被吓成了梵高的男孩，无助的心想，我竟然勾引了女主，我会不会同时被这三个男人撕碎未了？究竟发生了什么，让这个女孩拒绝了皇太子、公爵和圣骑士三个优质男的求婚，转头宣布要和闺蜜永远在一起。可女孩没想到的是，自己的这一句话顿时让闺蜜艾琳有了性命之忧。只见皇太子一脸阴森地看着还在嬉笑的两人，克洛蒂亚，你说你要和那个东西过一辈子？艾琳被皇太子的威压吓得躲在了克洛蒂亚的身后。克洛蒂亚一抬手，脸色阴沉地看着皇太子，不料对方犹如死神般哒哒哒地走到了两人面前，伸出了大手说，希望是我听错了，不然的话我只能把你这个柔弱的未婚妻杀了。眼看那只大手即将落到艾琳的脸上，克洛蒂亚大力抽打了下去，皇太子殿下请不要碰。女孩精致苍白的脸上浮现出狠厉的神色，大喊道，就算您是皇太子殿下，我也不会任由您欺负艾琳的。突然间这个修罗场又有一个阴冷的声音响起，你喜欢的类型还真是让人意外。只见公爵露出令人战栗的诡异笑容，他就是那个被无能的父亲迪亚差点就要给我当奴隶的女人吧，这可真有意思。艾琳又被公爵吓得浑身颤抖，此刻他恨不得自己缩成土地公，挖个地洞钻进去。没想到克洛蒂亚根本不害怕，他就像只护着小鸡仔的老母鸡，生气的大喊，公爵阁下，您这是在威胁艾琳吗？好不容易公爵消停一会，一股让艾琳后背发凉的气息让他惊恐的回头，只见圣骑士用最轻的语气说着最恐怖的话，你知道吗，其实神力也是可以用来杀人。这下艾琳被彻底吓唬，他害怕到揪着自己的头发。克洛蒂亚不忍心让他如此担忧，立刻抱紧他安慰，艾琳别担心，我会保护你的。就在这时，一只男人的手搭上了艾琳的肩膀，温柔地说，你们都别闹了。接着他把妹妹和艾琳都搂紧了自己的怀里，我不知道你们为什么都说克洛蒂亚属于自己，实际上他并不属于任何人，希望你们能尊重我妹妹的意见。听到哥哥可靠的发言，女孩终于松了口气，还小声嘀咕，果然只有哥哥和艾琳才会尊重我的意见。接着他皱紧眉头，一脸不爽地数落眼前的三个男人，你们三位我都不喜欢，难道喜欢一个人只凭一句我喜欢你就可以了？你们不仅有大男子主义，还凶巴巴的，完全不尊重我的意见，简直就像野蛮人一样。说着说着，克洛蒂亚愤怒的情绪一上头，便搂住了艾琳大喊，无论是现在还是将来，我都只属于艾琳一个人。这大概是13亿少女都梦寐以求的闺蜜吧。这个女人刚认识艾琳的第一天就大手一挥，还清了艾琳欠的所有债，还用自己娇弱的身体挡在流氓的面前，誓死保护艾�临。此时闺蜜一把将艾琳拉走，临走前还不忘放狠话，敢欺负她就从我的尸体跨过去。可回到只有两个人的大房间，闺蜜克洛蒂亚却露出了罕见的脆弱表情，她抽泣着说，什么皇太子、公爵、圣骑士，他们其实都没有你爱我的多，他们只是觉得谁占有了我谁就能赢吧，我希望他们都别再纠缠我了。接着克洛蒂亚狠狠地捏紧拳头，我就算死也不会喜欢他们那种人的。艾琳一脸不可思议，嫁给他们之中的任何一个其实都能过上衣食无忧的生活。她疑惑地问，你真的这么讨厌他们？克洛蒂亚抬起自己哭得通红的小脸，非常讨厌，他们的态度都仿佛是在说，你竟敢拒绝我给你的爱。艾琳在这一瞬间幡然醒悟，自己总说为克洛蒂亚好，让他在三个之中选一个嫁，却总是刻意忽略了这三个男人暴虐的本性。艾琳低下头向好朋友道歉，对不起，我不该一直逼着你做选择。克洛蒂亚却释然一笑，立刻原谅了艾琳，我相信你不会无缘无故这样做，你一定是有苦衷的，不过你要是真的觉得对不起，那就让我抱抱你。这点小要求艾琳立马就答应了。下一秒
克洛地亚扑上前，紧紧地抱住艾琳，她的脸上露出了幸福的微笑，接着便大声地在艾琳的耳边说：“我真的好喜欢你。”但下一秒，克洛地亚又惊慌不已，他立刻推开了艾琳的肩膀说：“我是不是又做了让你讨厌的事？刚刚我没有经过你的允许，就对所有人说，我喜欢你，只想跟你过一辈子。”只见克洛地亚小心翼翼地观察着艾琳的表情，生怕对方一生气就要离开自己。可艾琳却笑着原谅了克洛地亚：“没关系，当时那样的情况，你也没有别的办法。”看着艾琳温暖的笑容，克洛地亚的小心脏止不住地狂跳。他轻声开口：“艾琳，你愿意和我做一辈子的朋友吗？”微风温柔地吹起艾琳的头发，只见她微笑着一口答应：“当然愿意。”然而下一秒，艾琳在心中暗暗流泪：“敢和三个强势男抢克洛地亚，哎，看来我是难逃一死了。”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女孩？她能在同性里面如鱼得水，却在异性面前变得很僵硬，一句话都说不出来。眼前的这个女孩名叫艾琳，现在她被突然出现在家里的闺蜜的哥哥给吓成了乐高人。救命！她长得也太好看了，可闺蜜的哥哥却误以为面无表情的艾琳一定是生气了。只见她小心翼翼地开口：“我哪里做的不对？你可以告诉我。”艾琳僵硬地回答：“没有啊，我绝对不会对美男子生气的。”男人被艾琳的诚实逗笑了：“是吗？那我可得感谢父母给了我一副好印象。”艾琳也长呼了一口气，她不由得暗自感慨：“他们兄妹俩的长相都让人觉得好治愈。”就在这时，艾琳突然问他：“对了，我们好久没见了，你这次来找我有什么事吗？”俊美男人迟疑了一会才开口：“你是不是请了新的佣人？你的侍女好像被收买了。”看着男人被眼镜遮挡的狭长眼，艾琳不可置信：“什么意思？”男人不再兜圈子，一摊手说：“你知道你服用了致死量的毒药，马上就要死了吗？”艾琳被吓出了双下巴，心里一惊：“他到底在说什么？我就要死了吗？”下一秒，艾琳轻咳了一声，问男人：“那我还能活多久？”再得到半天的回答，艾琳顿时头晕目眩。他知道下毒的是谁，只有那三个男人，肯定是因为他抢走了克洛地亚而怀恨在心。男人看着一脸紧张的艾琳，温柔的微笑：“这半天还是我帮你争取来的，如果没有我，你恐怕已经不能站在这里和我说话。对了，我已经把你的其他暗杀者都处理掉了，你不用担心。”艾琳看着眼前男人和煦的笑容，心脏漏了一拍，但下一秒他擦了擦嘴边的口水：“不对，现在的重点是我马上就要死。”看着眼前这个揪着自己头发的女孩，男人笑得更欢了。他轻抚着手边的小猫说：“所以你别离我这么远，靠近一点，我才能帮你解毒啊。”哭得眼泪鼻涕呼一脸的艾琳委屈巴巴，心想：“你能帮我解毒这件事就不能早点说吗？为什么要吓我？”但他还是弱弱地走近了几步，同时还口是心非地感谢男人：“那就谢谢你了。”看着两人之间的遥远距离，男人笑着说：“艾琳，这样还是太远了，我要碰到你才能解毒。”女孩只好将手放在了男人的手上。男人苦涩一笑：“克洛也说过，我总是像旗杆一样俯瞰别人，看起来很讨人厌。”这个伯爵千金被女仆下毒，生命只剩下12小时。就在他急得原地打转时，一只白皙的手抓住了他，往艾琳的体内注入了治愈的魔力。他松了一口气，又能活下去了。可下一秒，艾琳心率加速，呼吸变得万分困难，自己竟然和男人有了肢体接触。他目光呆滞地看着救了他的人，只听见男人温柔地说：“你简直毫无防备之心，这让我很担心呢。”男人儒雅白皙的面容上闪过一丝腹黑的微笑，他目不转睛地盯着艾琳说：“你好可爱。”女孩可从没有听过异性的夸奖，此时她失去了理智，两眼放空。男人趁机对艾琳伸出了手：“那你愿意跟我回家吗？”答案当然是愿意，不过理由不是你们想的那样。男人名叫菲利斯，其实是艾琳好闺蜜的哥哥。他来到菲利斯家中，见到了一日不见如隔三秋的好闺蜜克洛，两天一见面就是熊抱。克洛仔细检查艾琳的身体后，气鼓鼓地说：“我都听说了，想不到那些该死的无赖们这么快就动手。”接着女孩纯洁无害的脸上露出了一丝杀意：“他们竟敢伤害你，我真想立即去把他们的骨头一根根的掰断，我应该早点把那群疯子处理掉才对。”艾琳被克洛的杀气吓得冷汗直流，一旁的菲利斯看出了艾琳的不自在，他一边趁艾琳没注意搂住她的肩膀，一边打断：“妹妹克洛，艾琳差点就没命了，你不应该先安慰她吗？”克洛这才反应过来：“对，我光顾着生气了。”艾琳，你肯定吓坏了吧？只见艾琳温柔地握住好闺蜜的手，反过来安慰她：“我早就预料到了，在成为众矢之的后，我肯定会遇到这种事，只是没想到他们这么快就动手。”克洛白皙的脸庞上闪过一丝心疼：“你别这样说，这又不是你的错。”艾琳装作满不在意的样子说：“当然不是我的错，错的是他们吗？我现在每天都过得很幸福，没必要把感情浪费在那些没有价值的人身上。”或许就是艾琳的这份豁达和乐观，让曾经高高在上的克洛变得愿意为艾琳做任何事。只见他抓住了艾琳的手，拉着他走到了一个地方，笑着说：“快跟我，我有东西给你看。”艾琳摇摇头，猜到是什么了，这个有钱闺蜜就喜欢买小裙子和高跟鞋打扮自己。可下一秒，艾琳被眼前的壮观场景吓得眼珠子都要掉在地上。卧室里怎么可能放下游乐场的旋转马车呢？艾琳吃惊地看着眼前这夸张的一幕，好闺蜜却不在意地挥挥手：“这些只是我随便给你准备的礼物。”看着眼前的香槟、宫廷甜点和巧克力喷泉，艾琳心想：“原来这就是被大佬宠爱的感觉吗？”艾琳久久不说话，闺蜜突然间忐忑不安地问：“你不喜欢吗？是不是还缺了些什么？”艾琳无奈地叹口气：“不是缺什么，是你给我的太多了。”可闺蜜却误会成艾琳不满意，
他立刻着急地补充，太多了吗？没关系，我还单独为你准备了衣帽间，不如我们先去参观衣帽间。艾琳刚想劝闺蜜不要乱花钱时，就听到一旁闺蜜的哥哥菲利斯认真地说，不如在这个房间里建造一条与人工瀑布相连的小路，河上再放一艘船，这样可能会更好看一些。艾琳难以置信，平时一本正经的男人竟然提出这么离谱的建议，而且还是为了他的礼物。艾琳立刻摆手拒绝，然而闺蜜却装作什么都没看见，还很认真地思索，人工河虽然好看，但修建起来很麻烦，我觉得修建一条可以开小火车的轨道可能会更好。闺蜜哥哥认真点点头，时间紧急，不过我现在就去买一辆可以用魔法操控的马车吧。看着这对兄妹如此用心但又很夸张的准备给他的礼物，艾琳一脸无语，她着急地伸出手来阻止，等一下，我真的没有不开心。看着艾琳刻意摆出的满意笑容，一旁的闺蜜却摇摇头无比自责，艾琳，你知道吗，我其实一点都不了解你，一直以来你都是在听我诉说，被我依赖着，可你却从来不说你自己的事。情到深处，闺蜜的眼眶都湿润了，其实我也想知道你喜欢什么。听到这句话，艾琳脑子里那根理智的弦彻底断了，既然超能力者都这么说了，那他就不再犹豫，用最强的气势吼出了自己内心深处的真实想法，我这辈子最爱的就是钱，除了钱我还喜欢美食，我有两个胃，一个用来吃正餐，一个用来吃零食，我喜欢看美人，只要看见美人就会很开心，甚至可以盯着美人看一整天，我还喜欢玩，喜欢和朋友们聚在一起，我喜欢玩偶，抱着软软的玩偶睡觉真的很舒服，而且我小时候的梦想就是当一个很有钱的无业游民。就在艾琳用视死如归的表情说出自己的真心话后，她社死的跪倒在地上，心想完了，我这么俗的人他肯定不会跟我做朋友。然而没想到闺蜜却松了一口气，温柔地说，那你什么都不要担心，只要到我家来就行了。艾琳难以置信地抬起头，呜呜，就算我变成一个只会花钱的饭桶也没关系吗？意外穿梭成了炮灰女配，她本以为自己会成为女主的眼中钉，却没想到女主竟然喜欢上了她，还因为她拒绝了三个男主的求婚。只听见克洛轻声的诱惑艾琳，来我家住一辈子吧，这样你就可以完成你的梦想，当一个很有钱的无业游民，而且我就是很有钱的美人，和你的理想型完全相符，对吧？看着眼前人美心善的闺蜜，艾琳感动的眼泪鼻涕呼一脸，接着飞扑进了克洛的怀里。站在一旁的克洛的哥哥看着他们，微笑着说，可爱的东西本身就很有价值，看来这部漫画是一夫一妻制，我支持艾琳把这对兄妹都拿下。收拾好行李的艾琳马不停蹄地搬到了克洛家，还象征性地打个电话给家人，我打算一辈子都住在这里。电话那头的弟弟谴责这个女人，姐姐你都这么大人了，怎么还一声不响就离家出走了？艾琳理直气壮地回答，我这不是离家出走，而是要与世俗诀别，而且都怪我太可爱，他们才想收留我。电话那头的弟弟不可置信，这个厚脸皮的姐姐在说什么？她无奈地叹口气，我早就觉得你不太对劲，现在怎么还越来越不正常了？说到这个，艾琳就气不打一处来，她气鼓鼓地说，不正常的人是我们的父亲，他为了还债竟然把家人都卖了，如果不是克洛替他把债务还清，现在他可能早就卖了老头当妻子。就在这时，走廊里响起了哒哒哒的脚步声，菲利斯面带微笑地看着艾琳，像在欣赏宠物卖萌一样。艾琳对他点点头行礼，接着对弟弟说，你毕业后也搬来这里吧。菲利斯也说，像你这样的人才他随时都很欢迎。说完这对姐弟便挂断了电话，一看到帅哥，艾琳的身体就不自觉僵硬，她尴尬的没话找话，你还没睡吗？菲利斯一边跟她聊着她的弟弟，一边靠近艾琳，女孩变得更僵硬了，她一紧张嘴巴就是变成仓鼠一样的三角形。菲利斯被她逗笑了，别紧张，我只是想问一下，你先前为什么建议我提高魔力抵抗力呢？艾琳可不能暴露自己是穿越者的事实，她敷衍的笑笑说，你可能不会相信，其实我在一年前看见了类似预言一样的东西，我遇见了皇太子公爵和圣骑士，在用尽一切办法却依旧得不到克洛后，决定联手让克洛彻底孤立无援，于是他们使用了能毁灭世界的上古遗物。因此按照原书的剧情，菲利斯要么任由世界毁灭，要么牺牲自己，后来他选择了用自己的身体吸收所有恶魔之力，这让他完全被恶魔蚕食，最终几乎杀光自己家族的所有人。三个男主处理掉没有利用价值的菲利斯后，又装成救世主救走了克洛。善良的艾琳决定阻止这场悲剧，于是他一穿越来就悄悄提醒了菲利斯，请你偷偷的提升魔力抵抗力，别让任何人知道。看着眼前这个女孩恳切的目光，菲利斯不知为何一口答应了那个没有礼貌的请求，并且还感谢艾琳，谢谢你支持出我的不足之处，学习就是一个不断提升自己的过程吗？同时被一对病娇兄妹喜欢是一种怎么样的体验？女孩白天忙着跟妹妹贴贴，到了晚上她被哥哥拉去促膝长谈。临睡前，艾琳和菲利斯走到了书房，突然间她拉过艾琳的手，在上面虔诚地印下一吻，那张总是挂着温柔微笑的脸上竟然流露出了一丝疯狂的占有欲。不要用那双眼睛那么看着我，我怕我会克制不住自己的欲望。艾琳有点不理解，傻白甜的问，所以你的欲望就是伤害我吗？菲利斯不知道想到了些什么，眼底透露着一种疯狂，轻声说，差不多吧。随后他很快掩藏住了自己的真实想法，又恢复成一副正人君子的模样。没想到这一次却是艾琳拉着他的手不放，你觉得我会放你走吗？我会找到能让我们三个人都获得幸福的方法，所以你不要走。趁着菲利斯愣在原地时，艾琳猛地凑近他，你刚才说差不多，那就说明你心里的确有想要欺负我的欲望，对吗？就在菲利斯一脸疑惑的时候，
艾琳强壮镇定，挺直了正在发抖的身体。那你就别再压抑自己的欲望了，只要在恶魔的遗物出现前把欲望全部都释放掉，你就不会变成恶魔，对吧？没想到菲利斯却拒绝了，艾琳反而一脸不可思议，为什么？我不介意啊。就在这时，一向温润如玉的菲利斯露出一个阴森凝重的表情，艾琳，你别刺激我了，我会生气的。下一秒，他又立刻用和煦的笑容掩藏自己的真实笑容，不过我也会尽量去努力的。艾琳根本没听明白努力什么，菲利斯不好解释细节，他哈哈一笑准备糊弄过去，却没想到艾琳根本不吃这一套，他露出一副为菲利斯着想的样子，你到底要我说几次才行，你这样一直憋着会憋出病来。不料下一秒，菲利斯的大手抚上了艾琳的脸庞，将她按倒在自己的大腿上，温柔地说，你什么都别担心了，好好休息吧。此时女孩的脸上满是疑惑，她让我好好休息，可是为什么她身为魔法师大腿却这么硬，难道她每天晚上都会运动吗？艾琳不好意思地开口，那个菲利斯，谢谢你的好意，但我这样的话头有点疼，不仅有点高而且也很硬。听到艾琳的抱怨，菲利斯并没有打算放她走，而是伸出手轻拍艾琳的后背，抵挡不住困意的艾琳昏昏欲睡。在意识模糊的那一刻，他突然意识到，虽然菲利斯总是很照顾他体谅他，但仔细回想起来，每次他们意见出现分歧时，最后都不知不觉按照他的想法去做，所以艾琳根本分不清他是真的温顺善良，还是戴着温顺的面具实则非常腹黑。妹妹在发现好闺蜜和哥哥共处一室后着急的大哭，你们怎么能在我睡着的时候做那种事呢？闺蜜艾琳第一次见他哭，吓得立刻抱紧他，克洛你怎么哭了呀？女孩委屈巴巴地说，我也想让你躺在我的腿上睡觉。艾琳立刻满口答应，只要你愿意我随时都可以，而且菲利斯的腿整起来并不舒服。不料这话被一旁的菲利斯听到，他也委屈地说，不舒服吗？我好伤心啊，你明明睡得很香啊。就在艾琳手忙脚乱地安慰着吃醋的两兄妹时，克洛率先吹响了争夺艾琳之战的号角，哥哥你还不去工作吗？菲利斯推了推眼睛答，天才刚亮，离上班时间还早呢，你不去上课吗？克洛不甘示弱的步步紧逼，我今天只有下午的课，你这个副部长还是早点去上班吧。不料菲利斯耸了耸肩膀，一副无所谓的样子，副部长就算迟到也没人敢说什么，倒是你昨天还逃课，你不认真上课的话，艾琳可能会对你很失望。克洛顿时败下阵来，他的脸上闪过一丝惊慌，他赶紧握着艾琳的手说，琳，你知道我不是那种爱逃课的人吗？克洛哭得泪眼汪汪的保证，我会认真学习，别讨厌我。艾琳只好赶紧安慰受伤的克洛，我永远不会讨厌你，永远不会对你失望。正在两人含情脉脉地握着对方的手，喊着对方的名字时，突然间一阵咳嗽声打断了这温馨的场。只见一个高大的男人站在一旁，不耐烦地解开领口。克洛心虚地向他问好，父亲您什么时候过来？伯爵冷漠地回答，早在你进来之前我就已经在这里。克洛接着用一种嫌弃的眼神看着自己，是吗？我都没发现，您怎么都不出声呢？老父亲叹了口气，你哥哥也对我说了同样的，他还怕某个人被吵醒，让我别出声呢。真是的。伯爵大人无奈的扶额叹了口气，对着艾琳招了招手，女婿不对，儿媳妇，安贝尔小姐。艾琳不解地问，伯爵大人有什么事吗？只见伯爵居高临下的打量着艾琳，冷冷地丢下了一句，请你单独和我聊一聊。艾琳瞬间大胆了面，他吓得冷汗直流，该来的还是来了，他是想指责我偷走了他儿子和他女儿的心意。这个女孩正在跟好闺蜜的父亲道歉，原因就是外界正在传她和闺蜜恋爱的绯闻。没想到伯爵并没有生气，他一脸不在意地说，这不是你的错，我反而还要谢谢你们让他变得这么开朗。接着伯爵便释然一笑，对艾琳说，反正无论别人说什么，只要我的孩子开心我就满足了。看来这个伯爵大人也是个女儿奴。艾琳一脸疑惑地问他，那您为什么要单独找我谈话呢？伯爵犹豫了许久才开口，因为皇太子殿下想见克洛。回想起那个皇子霸道粗鲁，伯爵不屑地啧了一声，还翻了一个白眼。随后伯爵开始说起了皇太子的坏话，虽然我一直在委婉地拒绝他，但这并不是长久之计，而且他现在越来越疯狂。艾琳听着伯爵对皇太子的吐槽，不由得在心里感慨，原来两兄妹的毒舌都是遗传伯爵大人。说了一大堆之后，伯爵终于下了结论，反正我是再也受不了皇太子殿下。艾琳突然智商上线了，她双眼迸发出了机智的目光，我明白了，您的意思是先想办法哄一哄皇太子殿下，对吧？孺子可教也。伯爵满意的点点头，是的，拜托你。克洛很单纯，做事总是不考虑后果，所以我才单独找你说这件事，克洛就拜托你了。艾琳郑重其事的点点头，捏紧自己的小拳拳保证，好的，我一定会守护好您的女儿。可下一秒，伯爵却悠悠叹了口气，守护她就凭你吗？虽然伯爵立刻用咳嗽掩饰了突然变得尴尬的气，但艾琳也明白，原来伯爵也看不起她。她刚想说些什么时，只见老父亲头疼的捂着脑袋，你只要盯住她，在她冲动的时候拦住她就好。一滴冷汗从艾琳的额头流下，她当然没有拒绝的理由。这个闺蜜也太豪爽了吧。他指着菜单对艾琳说，你想吃什么只要你说一声我全都买给你。艾琳脸上露出了兴奋的红晕，只见他对着服务员说，菜单上所有甜品都给我先来一份。但下一秒他仔细一看，差点被这些甜品的价格吓得眼珠子都要掉出来。克洛察觉到了艾琳的不安，你是不是觉得价格太贵不敢点？艾琳尴尬地把脸藏在菜单后面，偷偷对闺蜜说，是真的太贵了，
没想到克洛却笑得更开心了。没事的，花不了多少钱，你随便你。就在两人说笑之时，一个不怀好意的声音响起，听说克洛蒂亚小姐把那些优秀的追求者全都拒绝了，看来这个消息是真的。接着又有人对艾琳指指点点，那就是被克洛蒂亚小姐选中的人吗？我还以为她是侍女。艾琳听着这些话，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了。那人越说越过火，我本来想说把克洛蒂亚小姐迷住的人一定很厉害，结果长得很一般嘛。另一个人用不屑的语气继续嚼舌根，艾琳不是一个好的结婚对象，毕竟她拥有的只是一身战果，所以把克洛蒂亚小姐占为己有是她唯一的出路。甜品店另一张桌子上的两位贵族小姐把艾琳当成了饭后笑脸，克洛蒂亚小姐怎么会喜欢上她那种人？就算她一向对朋友很好，也不该因为她而让那三位先生丢脸。克洛捏紧了拳头，脸色瞬间变得阴沉下来，只见他对一旁的适应生说，这里太吵了，我想和我的朋友享受只属于我们两个人的时光。适应生歉意的弯腰行礼，抱歉，我这就去请其他客人小声一些。不料克洛竟然大手一挥想要包场，适应生愣住了，什么包场是要提前预约的？克洛笑着对适应生说，那我就把这家咖啡店买下，请问需要多少钱呢？然而艾琳却拉着克洛离开，他心里清楚无论买下多少家店都无法堵住这些人的嘴。艾琳拉着克洛温柔的安慰，我真的没事，我们可以先去逛服装店，你如果真的怕我不开心，那就把我看上的东西全买下来给我如何？克洛被艾琳逗得哈哈大笑，你太可爱了，那我们先去吃点别的再去服装店吧。艾琳灵机一动，对了，我们已经吃过午饭了，不如就吃点那个。过了不久，两位贵族千金在街边举着棉花糖吃的很香，艾琳一脸心满意足，入口即化，真的太好吃了。可就在这时，刚刚还很高兴的两人瞬间脸色大变，一个吊儿郎当的醉汉插着朝克洛走来，嘴里还说着亵渎他的话，天哪，你是人类还是天使啊？或者是精灵，你简直太美了。醉汉猥琐地盯着拥有天使容颜的克洛，不怀好意地说，你害怕的样子很可爱。可这位贵族千金没有他想象的胆小，而是一脸阴森，用看死人般的眼神看着醉汉，你有什么事吗？醉汉不怕死的嘿嘿一笑，我对你旁边那个没长大的小鬼不感兴趣，只想好好看看你。侮辱他可以，但克洛绝不允许别人当着他的面侮辱艾琳。突然间一道蓝色的魔法结界隔在了艾琳和克洛之间，下一秒克洛冰冷的声音响起，我长得这么漂亮可不是给你看的。罪犯还不跑，满脸疑惑地看着克洛，说什么？女孩的蓝色眼眸冰冷的犹如恶魔，她阴森地说，这世界上只有一个人能欣赏我的美貌，所以你给我闭上眼睛。一旁的艾琳被吓得犹如晴天霹雳，她举着两个棉花糖不知所措，而罪犯不知道此时的自己离死亡有多近，还油嘴滑舌地说，这位小姐，你这话说得太难听。克洛的脸在阳光下闪闪发光，可他的语气却如此的冰冷，你知道你的长相对我的精神造成了多大的伤害吗？我的眼睛都被你污染了，你说怎么办？他接着大声地斥责罪犯，如果林氏没长大的孩子，那你就是丑到不能再丑的糟老头。醉汉这下彻底生气，他怒吼道，你竟敢侮辱我，我夸你漂亮你就以为自己很了不起？接着向克洛伸出了那只肮脏的大手，可倔强的克洛根本不躲闪，这让一旁的艾琳急坏了。就在这时，迷恋克洛的皇太子殿下恰好路过，目睹这一幕的他连忙拔出了腰侧的剑，然而下一秒一群黑衣人蜂拥而上，把刚想动手的醉汉团团围住。皇太子拔剑的手停住了，是谁不给他英雄救美，在克洛面前刷好感度的机会？与此同时，醉汉终于感到害怕，但是他现在大喊着等一下也来不及。黑衣人擒住他的手丝毫没有犹豫，醉汉想要博得女孩们的同情，他大喊着饶命了，却还是被黑衣人们无情的拖走。黑衣人和醉汉一离远，在场多余的皇太子就变得尴尬起来，克洛的脸上又浮现出不屑，那个家伙又是怎么回事？皇太子万万没想到，自己只是换了一身衣服，竟然没有被克洛认出来。遭受巨大打击的他愣在了原地，原来自己压根在克洛心里就没有地位。就在这时，一向傻白甜的艾琳看了看被打击到的皇太子，又看了看不屑的克洛，露出了一个计划得逞的阴险表情，很好，都在我的计划之内。女主被醉酒老头调戏，男主竟然站在人群里暗中观察，就在他认为时机成熟了想要英雄救美时，女主的好闺蜜艾琳看不下去了，她带着保镖团把醉酒老头撕成两半。可艾琳显然低估了男主的厚脸皮，她竟然脱下了伪装的衣服，走到克洛的面前摆了一个自认帅气的姿势，随后用很惊喜的语气说，克洛蒂亚，你怎么在这里？我路过的时候还以为是自己看错了。克洛冷冷转过头去，抄着手一副不屑的样子，我也以为我看错了。他本以为自己的冷漠能打消皇太子的热情，却没想到对方把这当成御营牌局。只见男人不由分说地凑近克洛，还特别普信地说，你这段时间到底躲到哪里去了？我差点就派骑士团去你家找你了。克洛不耐烦了，怎么什么人都来打扰自己和闺蜜的逛街？他丝毫不给皇太子面子，语气冰冷地说，我最近一直都和朋友在一起，而且过得非常开心，并没有故意藏起来。皇太子殿下，您不能毫无理由地派搜查队去找我。可皇太子还是把克洛的解释当成是吸引自己注意力的一种方式，他一摆手说，我是皇太子，谁敢拿我？接着又高高在上地说，你一直无视我的联系，你也有错。听到这话，克洛都忍不住翻个白眼，站在一旁的艾琳更是捏紧了拳头，控制自己想一拳砸到皇太子脸上的冲动，这个人怎么这么欠揍？为了让皇太子不再纠缠自己，克洛一转头语气越发冰冷起来，您明明都有未婚妻了，真不知道您为什么还这么焦急地找我。皇太子被气得浑身颤抖，
他捏紧拳头想控制自己的情绪，却还是在下一秒大喊大叫，你真的是不知道才问的吗？当然是因为我爱你啊，我只爱你一个人。在围观人群的议论声中，皇太子喋喋不休地诉说着自己的爱意，我没有开玩笑，我也不会对你变心，那个订婚只是一个形式而已。说着说着，皇太子好像感动了自己，他哽咽道，我是真心爱你，爱一个人有错吗？可爱一个人不是让他成为第三者。一旁的艾琳有替人尴尬的毛病，这番话听得他脚趾头立马动工，只想让皇太子别说了。然而谁也没想到，此时的皇太子不再深情款款，而是一脸阴森地看着艾琳说，克洛变得不爱我了，一定是因为你吧。那双眼睛透出了嗜血的红光，他走到艾琳面前低沉道，你到底对我可爱的克洛做了什么？这个尊贵的皇太子殿下对女主说，我可以满足你的任何要求。不料女主却笑着说，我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您永远不要来找我。表白被拒的皇太子此时心中燃起了熊熊怒火，瞪着女主的闺蜜艾琳无能狂怒，克洛从没违抗过我说的话，而现在他变了都是因为你。克洛气急了，这个没品的男人表白失败了就想欺负自己的闺蜜吗？他像一只护着小鸡仔的老母鸡，附在了瑟瑟发抖的艾琳面前，接着用最冰冷的语气对男人说，皇太子殿下，您对艾琳太过分了，如果您没事了的话，我们能先走了吗？说完他不等皇太子答应，就拉着艾琳旁若无人的聊起来了，刚刚那些保护我们的黑衣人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艾琳机智一笑，那些人都是我请来的，就怕你长得太美会被人欺负，我们应该学会自己保护自己，不应该等着某个男人英雄救美。克洛给自己的好闺蜜鼓起掌，毫不吝啬自己的赞美夸艾琳，你这么简单的就解决了我的烦恼，你是天才吧。说着克洛便挽着艾琳的手离开，只留下皇太子一个人留在原地无比萧瑟。艾琳转过头去，幸灾乐祸的看着皇太子，露出了一个嘲讽的笑容，心想，你都已经被甩了就死心吧。两人回到了家里，刚刚还气势汹汹对皇太子的艾琳，现在却打不起精神，因为国庆节越来越近了，贵族们没有节假日，只有数不清的宴会，被皇帝赐予了领地的家族还要义务参加国庆庆典。而克洛的家族钱伯雷恩不仅拥有领地，还拥有巨大的财富，因此除了要参加庆典，还必须参加舞会。帝国有一个奇怪的法规，就是不能修建比皇宫更大的府邸，对此钱多到没地方花的钱伯雷恩初代家主不仅修建了许多座只比皇宫小一点的，还运营了一家只比皇宫小一点的酒店，所以克洛必须参加舞会。艾琳想到这叹了口气，他要怎么做才能让克洛在舞会上不被皇太子纠缠？就在他冥思苦想之时，仆人通报他家中的弟弟来了电话。艾琳高兴地跑过去，却听到了一个令他吃惊不已的消息，自己也要去参加舞会。他抓着头发很是头疼，自己没有资格去参加舞会，那么安排这一切的人只有皇太子，他是打算正式开始处置自己的。这个腹黑男醋意大发，女孩出门见朋友他都要跟着。在听到女孩拒绝的回复时，腹黑男的脸上瞬间没了笑容，他的眼神变得十分冰冷，难道你要见的是个男人吗？女孩吓得站立，急忙说是个女人。腹黑男顿时笑着同意了，他贴心的给艾琳准备护腕，却在艾琳说不用了他会保护我时，震惊到眼睛都咔嚓一声裂了，看着男人低着头无比挫败的样子。艾琳着急的补充，我很快就会回来，你要是不相信的话我们可以拉钩。男人又深深叹了口气，心情复杂的说，我好像什么忙都帮不上了。他从怀里掏出了一枚珍贵的魔法石，放到了艾琳的手里说，你要是遇到了危险就可以将这颗宝石打碎，那样我就能知道你的位置。腹黑男接着又说了一句，如果你出了什么意外我绝对不会原谅自己。艾琳握紧手中那个熠熠生辉的宝石，灿然一笑，谢谢你。他悄悄来到了一家酒吧，在看到吧台前那个妩媚的狱警时灿烂一笑，对方一勾手指头，艾琳就扑进了他的怀里。这一幕要是被腹黑男看到，肯定会后悔自己把艾琳放出去。此时艾琳抬起头，星星眼的盯着女人说，你换口红色号了吗？这个色号超级适合你，没有人能拒绝同性的称赞，马蒂娜也是，他是一个神秘情报组织的一把手，原本对谁都冷冰冰的他却只喜欢艾琳一个人，总是会捏着女孩圆润的脸庞，尤其是当艾琳用那双泪汪汪的狗狗眼看着自己时，马蒂娜心中的施虐欲就越发旺盛，他真的太喜欢艾琳了，脸蛋肉嘟嘟的，手感真好。在艾琳的坚决抗议下，马蒂娜总算放过了他的脸，女人语气哀怨地说，你最近都没来找我，是不是因为你成为了社交界最美之花克洛的女人？艾琳深深叹了口气，她对我倾注了所有的爱，所以她话还没说完，马蒂娜醋意大发地说，所以你差点就和喜欢克洛的皇太子在街上一决高下了是吗？只见马蒂娜撑着头，语气十分阴森地说，我可能无法参加你的葬礼，不如就在这里和你做最后的告别吧。艾琳害怕地往后一缩，这个女人怎么这么爱开玩笑？她无奈地叹口气。而马蒂娜虽然嘴上说着这次我不会亲自出手帮你，但却告诉艾琳一件事，前不久也喜欢克洛的公爵来找她要过艾琳的情报。这个人能让所有女生一见钟情，但可惜她是个女生，就算她穿越到玛丽苏小说里，也惹得纯情女主和恶毒女配都爱上了。其实艾琳什么都没做，她只是擅长倾听别人说话，可恶毒女配马蒂娜却只愿意对艾琳吐露心声。此时两人正在酒吧里叙旧，突然间马蒂娜却说最近有个公爵在打听艾琳，而且都是一些十分私人又琐碎的情报，比如艾琳的爱好和饮食习惯，这让女孩满头问号。马蒂娜更是一脸生气，公爵最近没有什么特别的事却总是来找她，肯定是心怀鬼胎。看到马蒂娜对公爵这么不耐烦的样子，艾琳高兴不已，因为在原剧情里公爵就是利用了马蒂娜的行为让他为自己做了很多事，而在艾琳的阻止下，马蒂娜不再如飞蛾扑火般爱上公爵，
两人说说笑笑后，马蒂娜疑惑地问艾琳，你找我又有什么事吗？只见女孩着急地说，你知道我收到了皇家舞会的邀请函吗？马蒂娜笑了笑，所以你又有了一个新的坟墓是吗？艾琳哭笑不得，虽然你说的没错，但也太过分了。她轻轻咳了一声，说回正题，总之因为要参加舞会，防止我被暗杀，我需要一些情报。没想到马蒂娜很有原则地告诉艾琳，你知道跟我谈条件最基本的要求是什么吗？艾琳笑着说，是有来有往，如果我想从你这里得到情报，那我也要付出相应的代价。马蒂娜心情大好地揉了揉艾琳的头，两人愉快地交换完情报后，艾琳回到了家中。第二天她被克洛拉到了衣帽间，这里塞满了全帝国最华美的礼服，全都是克洛给即将参加舞会的艾琳准备的。然而艾琳却哭丧着脸说，克洛你要挑选到什么时候啊？她不想再试衣服。可克洛却笑着说，这些衣服都很适合你，我挑花眼吧。艾琳不由得吐槽，好朋友，你对我要穿的衣服未免也太上心了吧。在听到克罗秒答没有时，艾琳又默默翻了一个白眼，她竟然还说没有，她选自己的裙子就只花了一秒钟了。这个女孩有着绝美的盛世容颜，可她却觉得自己非常丑，并认为这个世上最美是自己的好闺蜜艾琳。两人明天要一起参加皇宫的舞会，女孩只花了一秒给自己选裙，却用24小时不厌其烦地给闺蜜挑礼服。艾琳瘫倒在沙发上，对着堆积如山的礼服叹了口气，心想，克洛对我的滤镜也太厚了，我明明长得就很普通，把我打扮得那么漂亮干什么？生无可恋的她决定要阻止克洛，于是她故意傲慢地说，我这个大美女无论穿上什么衣服都是很美。一旁的服装设计师无语地摇摇头，她还没见过这么普通但非常自信的女生。就在设计师在心中暗暗吐槽之时，艾琳疯狂给她使眼色，快给我说对，可设计师却摇着头拒绝了，如此违心的话她怎么都说不出口。艾琳欲哭无泪，拿钱做事的人就不能配合一下她？就在这时，一个清亮的男声响起，原来你也很了解自己。艾琳惊讶地坐起身，原来来的是克洛的哥哥菲利斯。他很认真地看着艾琳说，就是因为你无论穿什么衣服都很好，克洛才会选不出来。艾琳听得一脸黑线，这对兄妹怎么一个比一个会吹彩虹屁。只见菲利斯对着艾琳露出一个温柔的笑容，我想看你穿新衣服的样子，所以就匆匆赶过来，但好像来早了。艾琳也顾不上感动，他就像抓到了救命稻草一样请求菲利斯，你来得刚好，帮我去劝一下克洛吧。菲利斯点点头答应，可他迟迟不走，一直深情地盯着艾琳。就在艾琳一头雾水的时候，菲利斯拿着一条裙子走到了妹妹面前，这件怎么样？克洛动用了自己智商250的脑子，如果要选粉色系，那林更适合的是杏粉色或者珊瑚。一旁的艾琳无奈地捂着，我让菲利斯去劝克洛，他们怎么反而讨论起？就在这时，菲利斯看着设计师不断施压，艾琳无论穿什么颜色应该都很适合对吧？刚刚还在嘴硬的设计师满头冷汗，终于点了点头。克洛满意地打量着手中的裙子，林不管穿什么都很漂亮，而且哥哥选的这条裙子做工非常好，底部居然是樱花形状的蕾丝，这到底是谁设计的？设计师犹豫了片刻开口说，是我。克洛兴奋地大喊，我要给你发奖。这一刻，设计师仿佛感受到了沉甸甸的金币砸到头上，他也加入了艾琳的粉丝后援，开始吹起了女孩的彩虹屁。三人达成了一致的共识，艾琳就是这世上最美的，只有艾琳本人欲哭无泪。这个女孩每天不洗脸，可皮肤却越来越细腻，这就是女主角光环。站在小说女主角身边的艾琳觉得自己像个小丑，明明穿上了最昂贵的礼服参加皇家舞会，却还是比不过女主角克洛的一根头发。贵族们对着艾琳露出了嘲讽的笑容，议论声让她羞愤地抓紧裙子。就在这时，站在艾琳身旁的好闺蜜冷冷地瞥过人群说，只有心里不痛快的人才会喜欢谈论别人的不幸，我们不要搭理他们，否则只会变得和他们一样丑。可艾琳的心情还是很低落，她低着头小声地说，可是你永远不会变丑。闺蜜的哥哥菲利斯则温柔地看着艾琳，别去听那些人说的话，他们的话没有任何价值。身心俱疲的艾琳推开皇宫为她准备的房间，把自己狠狠摔在了柔软的床上。就在气鼓鼓的艾琳在空中挥拳之时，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响起，只见一个浮夸男坐在门口，满面油光的他对着艾琳来了个自认帅气的吻。一看到异性就会变恶高人的艾琳，此时语气僵硬地说，你好像找错房间了。接着便想关门，男人立刻着急地挽留艾琳，不，我没有找错，我就是来找你，我的名字叫阿拉萨，我有话想要对你说。男人咳了两声，拿出了早就准备好的台词，艾琳小姐，我第一次看见你那美丽的金色眼眸时，还以为自己看见了宝石。接着他单膝跪地，摆出要求婚的阵势，所以我才冒昧地过来找你，我怕要是错过你会后悔一辈子。艾琳暗骂这个男人是个疯子，明明是第一次见面，这人竟然想跟自己交往，而且这个熟悉的场面瞬间让他想到前世的那些骗子。于是他翻了个白眼，用怀疑的语气说，我不信，我什么都不瞒，我是一个没钱的乞丐，你找错人了，再见。说完便坚定地转过身离开。单膝跪地的男人顿时变得哑口无言，这个女人怎么比想象中的还难搞？他立刻闪现到艾琳面前拦住她，女孩烦躁的大喊，都说了我没有钱。男人尴尬的开口，我不要你的钱，我不知道你对我有什么误会，但我是真的喜欢你。艾琳被男人施加的压力吓到，她悄悄后退，然后再次拒绝表白。不料被拒的男人仍不死心，竟然一把抓住了艾琳的手，脸色瞬间也变得阴狠起来。女孩怎么都挣脱不了铁钳般的手，气急败坏的艾琳直接一脚踢向了男人的裤裆。
这绝对是全网最病娇的男人。他脸上的笑容越大，心中的杀意就越浓。指尖醋意大发的他笑着对女孩说，我本打算让那个男人抓着你的方式再也无法抓住任何东西，结果我还没动手你就反击了，有点便宜他了吧。艾琳无奈的挠了挠头说，我也没做证明。可菲利斯一边微笑一边说出了毛骨悚然的话，如果是我的话一定会把他散。然后看到艾琳害怕他的样子，菲利斯立刻收敛了身上的杀气。只见他握住了艾琳的手，露出了人畜无害的笑容说，对了，克洛准备了下午茶，你要不要和我一起过去找他？吃货艾琳顿时被下午茶所吸引，他的脸上浮现出了兴奋的红晕。有西柚蛋汤吗？菲利斯笑得更开心，当然有啊。他心想，这只棕色的小松鼠真的很好骗。两人并肩走在了去吃下午茶的路上，却没有发现一个诡异的黑影，正躲在墙后悄悄注视着菲利斯和艾琳。可从这以后，女孩的身边突然就出现了很多来向她表白的男人，有闪闪发光的金发美男，也有元气十足的小奶狗，甚至还有组团跟艾琳表白。她可没觉得自己的魅力有多大，每次都变成僵硬的乐高人，拒绝了这些陌生人的告白。艾琳知道这一切都是皇太子捣的，目的就是让克洛的身边不再有朋友，好让渣男皇太子有可乘之机。不过就算皇太子连续100天都派不同的男人过来，也不可能赢得过这一对绝世无双的兄妹。尤其是当艾琳语气决绝的拒绝这些表白时，这些普信男无一例外的愤怒。艾琳小姐，你也太自以为是了，你这么趾高气昂是以为自己有多了不起？艾琳烦躁地说，难道我没有什么过人之处就连拒绝都不能说吗？并且同时心想，热死我了，臭男人快离我远一点。男人却并不打算离开，而是轻蔑一笑，你以为仰仗那对兄妹生活你就能成为了不起的人物吗？劝你有点自知之明吧。艾琳笑了一声说，你说的没错，我原本不了解自己，还是钱伯雷恩家族的两兄妹敲醒了我，他们说我非常漂亮也很可爱，多亏了他们两个我才会完全看不上你。这个男人正在对女孩表白，可当女孩的好闺蜜出现后，男人竟直接单膝跪地对闺蜜求婚。可男人并不知道闺蜜这辈子只爱艾琳一人，此时闺蜜的耳朵自动忽略了男人的求婚宣言，而是把手中的花递给了艾琳。琳，这是我特意从皇宫的温室摘来送给你的。艾琳吓得张大了嘴，皇太子知道自己被好闺蜜利用了。一旁的男人难以置信地看着这对亲密无间的朋友，眼看两个人的脸越凑越紧，好闺蜜轻抚着艾琳的脸说，琳，你的脸怎么这么红？我有点热。好闺蜜贴心地说，那我们进去吧。艾琳盯着身边的电灯泡不断暗示，可男人却一动不动。好闺蜜微笑着看着他，可嘴里却说出了扎心的话，你还没走啊，我还以为你早就走了呢。林很热，我们可以先离开吗？你要说的话应该说完了吧。可男人毫无眼力见的开口，没有，我还没有说完。然而好闺蜜根本没有耐心继续听，她阴沉着脸开口，可是林，如果因为你而中暑的话，你负得起这个责任吗？那双湛蓝的眼睛瞬间露出了杀意，男人被吓得石化了，而上一秒还杀意十足的好闺蜜下一秒变得无比温柔。只见她旁若无人的掏出手帕，贴心的给艾琳擦汗。女孩感动的拿着手帕问，克洛，这块手帕是你亲自绣的吗？艾琳看着手帕上不明所以的图案问，这是蜘蛛吗？克洛瞬间委屈的瘪嘴，艾琳马上猜，那么是太阳吗？克洛立刻哽咽不说话。艾琳心想，我这次必须要猜对。她紧张的满头大汗，比哄男朋友还要紧张。这手帕上形而上学的花纹主要以圆圈为主，周围有很多横杠，还特意加了红线，再加上他今天突然送给我一束花。艾琳突然想到了正确答案，是花。克洛听后破涕为笑，就像一只听话的小狗摇着尾巴说，果然只有你最关心我。艾琳也变得十分开心，她主动提议，天气这么热我们去玩水吧。克洛无比兴奋，可下一秒她却沮丧地叹了口气，这哪里是玩水，分明就是泡澡嘛！玩水应该在湖边才对。看着撅嘴撒娇的克洛，艾琳讨好般的解释，皇宫里人多眼杂，不像家里那么安全，所以在回府之前你就先用浴池满足一下吧。这个人能让所有女孩对他一见钟情，但他却是个女生，就算他穿越进了一本逆后宫小说里，也惹得纯情女主和恶毒女配都爱上他。纯情女主在听说艾琳有了新朋友后醋意大发，你和他的关系不会比我的还要好吧？艾琳急得立刻澄清，怎么可能呢？你可是我的人。克洛吃醋的瞥了一眼艾琳，真的吗？我不信，除非你哄我。就在这时，克洛的哥哥菲利斯突然冒了出来，你也要哄我？艾琳立刻笑着说，你当然也是我的人。一夫一妻制总算让女主玩明白。不远处这对兄妹的老父亲冷眼旁观着意外的画面，平日里高冷的女儿此时趴在了艾琳的身上说，琳，亲我一下，你不是说我最重要吗？求你亲亲我。老父亲沉重地叹了口气，你们关系这么亲密，难道我以后要把艾琳当成自己的孩子照顾吗？菲利斯高兴极了，这再好不过了。真的吗？那您就试着叫一下。伯爵大人轻咳了一声，那两个字却始终叫不出口，最后他只能红着耳朵催促，好了，你们走快一点，宴会都开始了。推开宴会厅的大门，艾琳的所有注意力都被眼前这位恶毒女配吸引了。她那头火红的长卷发，白皙的皮肤，还有熠熠生辉的绿宝石眼睛，都像一朵带着露水的娇嫩玫瑰。只见艾丽卡对着艾琳说，你愿不愿意和我一起住呢？艾琳吓得张大了嘴，自己只见过艾丽卡一面，怎么第二次见面她就提出这种要求？克洛听到后立马挡在了艾琳的身前，恶狠狠地瞪着艾丽卡说，她不愿意。恶毒女配叹了口气，遗憾地说，好可惜啊，我本想让你留在我身边的。接着艾丽卡莫名其妙地问了一个问题，一朵花如果不漂亮还会有价值吗？艾琳很认真地回答，花就算不漂亮也没关系。这一句话一下子戳到了艾丽卡的心巴上，她露出了灿烂的微笑说，艾琳，你果然真的很容易让人产生占有欲了。没想到这个高冷的恶毒女配笑起来竟然如此明艳动人。艾琳被迷得流下了鼻血，站在两人中间的克洛更慌了，他一边让艾琳保持清醒，一边让艾丽卡别来打扰他们的生活。
就在这时，艾琳总算是反应过来了，她心想，再这样下去，该不会出现恶毒女配为了得到自己而欺负善良女主的荒谬剧情吧？她原本想穿进小说里整容，却意外迷倒了纯情女主和恶毒女配两位有钱又有颜的女人，此时正抢着艾琳的所有权，他们都想和这个女孩一起。艾琳疲惫不堪，她偷偷从这个修罗场溜走，逃到了另一个房间内，坐在旋转马车上治愈身心。只是不知为何，一旁的女仆也用奇怪的目光看着她。艾琳的额头滴下冷汗，这些女仆每天都给我送饭，哄我睡觉，帮我穿衣服，陪我玩，为什么女仆们都不觉得还满脸幸福呢？她不能理解，而是随意摆摆手给他们打招呼，却没想到女仆们露出了此生无憾的开心表情。艾琳心想，这不就是把我当成了一只宠物在宠？就在这时，一个俊美的男人出现在了艾琳面前，他温柔地向女孩打招呼：“艾琳，回来了。”心累的他一不小心脱口而出：“主人，您回来了。”菲利斯被吓得满头大汗：“我什么时候在艾琳面前暴露了我的真实想法？”就在他不知如何回答时，幸好艾琳一脸疑惑地看着他：“你怎么回来的这么匆忙？连披风都没脱呢？”菲利斯的脸上第一次露出了狼狈情：“因为伦贝格公爵找到我，说他想单独见你。虽然我已经拒绝了，但我觉得还是告诉你一声比较好。”菲利斯一边靠近艾琳，一边认真分析：“据我所知，你们并没有什么交集。难道他曾因为你家的事儿找过你？”女孩很认真的思考，根本没发现菲利斯的靠近。我觉得他肯定是别有用心。之前在宴会上，他也很认真的观察过。沉思了片刻，艾琳决定去会一会伦贝格。菲利斯愣了，但他立马补充道：“那我和你一起。”艾琳点点头答应了：“那我们再仔细商量一下对策。”说着，他便想跳下木马，却发现菲利斯竟然对着他伸出了双手。女孩顿住了，这是要考验他的意志力吗？只见菲利斯茶香四溢的说：“克洛向我炫耀，说你抱抱他。你为什么每次都只抱克洛？抱我。我也是你的朋友呀，你也抱抱我。”看着眼前这个男人俊美的笑容，艾琳实在难以拒绝，她心脏扑通狂跳，默念着这也太犯规了，便扑到了菲利斯的怀里。这也是她第一次和一个异性靠得那么近。菲利斯异常认真地说：“艾琳，你以后可不能人家一点一点的事，你就跟着人家走。”女孩摸了摸通红的脸颊抗议：“这还不是因为你刚才用那么奇怪的眼神看我？”菲利斯哈哈一笑：“原来被你发现了，那要是我还让你亲亲我？”艾琳听得脸更红，但她很快便挣扎着要下去：“不许再逗我了，快放我下去。”从没见过能让13亿少女同时一见钟情的人，可这人竟然是个女孩。就算她穿进一本玛丽苏小说，也让小说的原女主爱上了。小说的三个男主粗衣大发，皇太子连续派了100个男人引诱艾琳，而心狠手辣的公爵直接派人给艾琳下毒。可这一天，杀人凶手公爵竟然直接上门要见艾琳。会客厅内烟雾缭绕，艾琳被熏得喘不过气。就在这时，身边一只手施展光，为艾琳带来了清新的空气。只见女主的哥哥菲利斯表情阴沉地对公爵说：“请把香灭了。”见公爵死皮赖脸的推辞，人狠话不多的菲利斯直接抬手使用了清洁魔法。谈话还没有开始，两个男人之间的火药味时，艾琳深深叹了一口气，对公爵说：“我发现您乍一看长得还挺帅的。”接着女孩用看垃圾的眼神看着公爵：“就是您的嘴巴太臭。”公爵被对得哑口无言，而一旁的菲利斯憋笑憋得满头大汗，最后还是扑哧一声笑了出来。公爵假装没听懂，厚着脸皮哈哈一笑：“这句话也太粗鄙，如果你是故意要气我，那大可不必，你不用如此戒备，我不会伤害你。”可公爵那双紫色的眼睛流露出了阴森的杀气，他叹了口气说：“我要怎么做才会喜欢我？”艾琳胆大的开口：“那就请您和我保持10米以上的距离。”公爵一摊手，十分虚伪的说：“如果惹你不开心了，那我跟你道歉，但我真的只是在用我的方式照顾你。”这种话艾琳早就已经听腻了，他撇了撇嘴不屑的说：“照顾我什么？送我去另一个世界吗？”接着艾琳不再兜圈子，而是开门见山：“我之所以愿意来见你，是想请您放弃克洛。如果您能光明正大的向克洛服务，然后接受他的拒绝，他以后也许还会愿意再见你。”看到公爵一副油盐不进的样子，艾琳气得目眦欲裂，在心里暗骂这个公爵是个人。此时公爵认真思考了片刻，只要我得到了他的，我相信总有一天也会得到他的心。当着克洛哥哥的面说这种话，公爵实在太欠扁了。菲利斯一向温和的脸上浮现出杀气：“无论是谁，只要敢抢不过克洛，我都不会放过他。”说完菲利斯便站起身要走，还对艾琳伸出了手示意。这个毫无存在感的炮灰女片故意躲在女主光芒下，却还是被公爵大人发现了她的特别。只见公爵用看猎物的眼神看着艾琳：“艾琳小姐，你以前总会用悲伤的眼神盯着我，特别是在我抽烟的时候，但从前几年开始你就彻底改变了，简直判若两人。”艾琳被吓得浑身战栗，冷汗狂流：“难道自己是穿越者的秘密要被发现了？”公爵大人戏谑地摸着下巴继续说：“难道你的理想型已经变了吗？”艾琳随口敷衍道：“我看您是误会了。”男人用那双邪恶的紫色树瞳打量着艾琳：“我现在只能在你脸上看见嫌弃和厌恶，这让我更想深入了解你。”豆大的汗水从艾琳的脸上滑，自己的伪装这么快就被识破了吗？突然间一股魔力冲向了公爵，男人轻松地歪头躲开。房间里的第三个人菲利斯脸色阴沉地说：“我刚才已经说过我们要回去。”艾琳吃惊地看着女主的哥哥菲利斯，他一向都很温柔，什么时候也有这么强势的？就在这时，公爵大人看向艾琳，又指了指菲利斯说：“他的眼睛是一双伪善者的眼睛，掩盖了内心深处的欲望，恐怕真正的他也和我一样是个怪物。”菲利斯依旧阴沉着脸不说话，头发遮盖住他眼睛里的真实情绪。可艾琳根本不相信公爵说的话，在他这里这个男人的信用值是负的。只见他深深叹了口气说：“要说欲望我也有，
哪里会有人没有欲望？公爵被艾琳逗笑了。也对，我听说你非常喜欢钱，我就喜欢你这种忠于欲望的样子。被当场戳穿的艾琳好一阵尴尬，当即就闭了嘴说。不料下一秒，公爵大人竟然走到了艾琳的身边，俯下了身子，双眼十分认真地盯着女孩说：“虽然钱伯雷恩家族非常富有，但他们能比我更有钱吗？艾琳小姐，你还是考虑一下我。”男人身上冷冽的气息一直往艾琳的脸。可女孩十分淡定地答道：“我和钱伯雷恩兄妹一开始是因为钱认识，但是就算他们家族扩了，我也会一直和他们在一起。”这一段话在菲利斯听来无异于美。那张犹如高山冰雪的俊脸上浮现出嫣红的颜色。公爵还是不信，笃定的补充：“你会后悔的。”可艾琳眼神十分坚定地：“绝对不。”公爵一时间愣住，但下一秒他又邪笑着：“那好吧，我会亲手拆开这个伪善者高尚的外壳。”拥有一个富婆朋友，人生会有多幸福？他会把每一天都当成你的生日，把商场里所有东西都包下来送给你。此时的克洛正喋喋不休地向艾琳介绍这些礼物：“你看这双纯金打造的鞋子，还有这顶纯手工编织的帽子。对了，这个手包和晚宴礼服是一套的。我第一眼看见这件礼服，就觉得它是为你量身定做的。我还准备为你雇一位专属设计师。”看着兴奋的克洛，艾琳立刻赞美他选的这条礼服：“我很喜欢。”可下一秒，艾琳被衣服上的九位数价格吓得晴天霹雳，没想到克洛对她的宠爱远远超出想象。只见他一脸期待地对着艾琳说：“我还想趁着你生日为你创建一个品牌，我连品牌的名字都想好了，就叫瑞内。”艾琳脸红地闭上眼睛：“瑞内不就是把我的名字删掉了一个吗？这太让人害羞了。”于是艾琳果断拒绝：“你送给我的生日礼物已经够多了。对了，你还是先来看一下这个。”被拒绝的克洛悲伤的嘤嘤嘤，垂下了看不见的耳朵。艾琳一本正经地打开了手中的地图，上面有着他勾勾画画的痕迹。他指着其中一座岛说：“数千年前，魔界被打开的时候，这个地方成为了人魔两界的通道，因此岛上充满了邪气。传闻岛上的土地原本十分贫瘠，种上农作物便会枯死。可不知从何时起，那里的土地竟然变得肥沃起来，还长出了茂密的树林。”艾琳自信地笑了笑：“这说明岛上一定有传闻中的精灵，而且从岛上的变化来看，住在那上面的应该不是普通的精灵。”但下一秒，艾琳又泄气地说：“这个小岛禁止外人出入，那我们怎么才能进去呢？”两兄妹噗呲一笑：“这算什么问题？把岛买下来不就行了吗？”哇，真是毫无人性啊！艾琳直接被吓傻了，她一脸无语地看着克洛，对方却笑盈盈地说：“我总觉得送给你的生日礼物还差点什么，如果再加上这座岛，那就刚好合适。而且现在是夏天，我们还可以去岛上度假。”艾琳无奈地一笑，心想：“不愧是土人兄妹，这个方法的确很不错。等等，去度假的话，精灵怎么办？”克洛摸着头哈哈大笑：“我们可以顺便找精灵的。”这个女孩正在向闺蜜讨教如何搭讪异性，不料闺蜜却笑着说出扎心的话：“我随便勾勾指头，那些男人都会扑上来。”女孩尴尬一笑：“也对，自己长得普通，没有闺蜜的盛世容颜。”突然间，闺蜜克洛想到了什么，她脸色大变，吓得手里的冰淇淋都掉到池子。“难道你有喜欢的人了吗？”艾琳疯狂解释：“没有，我只是觉得有一个人还挺不错的。”这解释越描越黑，克洛惊慌失措的大喊：“你觉得有一个人还不错，那小子是做什么的？”艾琳一头黑线地说：“真不是你想的那样，我只是觉得难得遇到一个好人，希望能和他亲近一些而已。”克洛那张高冷的脸绷不住了，他再次震惊地开口：“你还觉得他是好人？快告诉我，到底是谁把你迷住了？”面对克洛这着急的样子，艾琳一时间不知道如何回答。就在这时，一道温柔的男声响起：“克洛，母亲找你。”女孩撇了撇嘴：“怎么在这么重要的时刻打扰我？”不开心的她只能暂时离开。而艾琳笑着跟来人打招呼：“菲利斯，你回来了。”男人用一只手把他的游泳圈拉向自己：“艾琳，那个人是谁啊？”看着菲利斯眼底的那一丝疯狂，艾琳有些害怕了，她不由自主的移开视线，想要躲开菲利斯给她的压迫感。那个人是二皇子殿下。菲利斯听后大手用力道：“轻轻抱，就是想立刻拉艾琳上岸。”女孩慌张的解释：“等一下。”可菲利斯已经把脸凑近，紧盯她的眼睛说：“你是想亲近二皇子殿下吗？”艾琳对着这张脸，心脏不受控制的漏了一拍，但她告诉自己不可以，这可是好朋友的哥哥。她悄悄移开了视线说：“我只是想拉拢二皇子殿下。”菲利斯身上阴森的煞气瞬间消失，她恢复成温文尔雅的模样，笑着说：“原来是这样啊。”菲利斯接着轻抚着艾琳的头说：“我不会阻止你，但是这样做很危险，你可别太鲁莽。”在得到艾琳肯定的回答后，菲利斯对她伸出了手说：“对了，你要上来了吗？等你洗完澡，我能耽误你一点时间吗？”艾琳欣然答应，但菲利斯刚刚阴森的表情一直在她的脑海里挥之不去。这个对恋爱没有兴趣的美男突然发现自己在面对这个女孩时难以克制内心深处的邪恶念头，当他听见艾琳说想要亲近二皇子殿下时，表情变得十分阴森。艾琳本能地躲开男人恐怖的眼神，支支吾吾地解释：“我只是想拉拢二皇子殿下。”突然间，菲利斯身上压迫的气息消失了，他笑着说：“原来是这样啊。”随后摸了摸艾琳的头：“我不会阻止你，但是这样做很危险，你可别太鲁莽。”在看到女孩点点头表示理解时，男人笑得更开心了，他对着泳池内的艾琳伸出手：“对了，你要上来了吗？等你洗完澡，我能耽误你一点时间吗？”艾琳欣然答应了。菲利斯带着他来到了父亲的书房，女孩一脸疑惑，看了看严肃的父子俩，小声的在菲利斯的耳边说：“现在这是什么情况啊？”男人也小声的回答他：“我猜你的心里已经有了对付邪恶皇太子的计划，别独自苦恼，我们可以一起想办法，有神队友一起帮忙解决问题再好不过。”艾琳高兴的点点头，
而坐在一旁的伯爵皱紧眉头说，你已经做好准备了吗？关于你预知了未来的事，菲利斯已经告诉我这件事，我打算先瞒着克洛，他要是知道一定会很难过的。艾琳心情十分沉重的回应，瞒着克洛，这难道不会让他更难过吗？伯爵沉重的点点头说，也有这种可能，但你也知道克洛太单纯了，他要是生起气来很容易闯祸，他做事总是不考虑后果，所以我们在告诉他这件事之前一定要慎重考虑。艾琳表示理解，他把自己预知的未来，王太子是如何不择手段强盗克洛的事情，全都告诉了克洛的父亲。伯爵大人，一向冷静的他第一次气到无法控制自己的怒火，但在艾琳面前，伯爵大人还是克制住自己，他长呼了一口气舒缓心情，他们简直不是人。艾琳难以置信的看着，您相信我说的话吗？伯爵大人无奈的摇摇头，王太子最近的举动确实很狠，这让我不得不相信他之前还总会因为见不到克洛而像疯子一样瞎胡闹，现在却忽然没了动静。艾琳不由得感慨，伯爵大人对卢卡斯的称呼王太子变形变成了皇太子。他小心翼翼地问伯爵大人，皇太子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安静下来？在得知是从国庆节之后，艾琳气鼓鼓地冷哼了一声，那几个家伙肯定联手，这个幼稚的皇太子只是被一个女人拒绝就气得要毁灭地球。三人正在商量如何对付皇太子，艾琳神色凝重地说，我在预言里看见皇太子手中有恶魔的剑形，那里面封印着代表斗争和胜利的恶魔雷拉吉。看到父亲和艾琳沉重的脸色，菲利斯微微一笑说，你们别担心，一切都会没事的。伯爵大人不由得皱眉，没事，你是打算牺牲自己吗？菲利斯疲惫地闭上眼，与其说牺牲，不如说我会承担这一切。哐的一声，老父亲狠狠拍打着桌面，你别胡说，难道你打算接受恶魔的力量吗？你疯了吧。菲利斯一脸平静地说，我只能这么做。可伯爵根本不同意，不行，就算你能再接受恶魔的力量或平安活下，只要此事被人发现，你也还是会被要求立刻接受审判。不管你有没有被恶魔吞噬，别人都会说你是叛徒，是在崇拜恶魔。不仅是你，整个家族也都会被牵连。我们还是考虑和皇太子谈判吧。可菲利斯始终笑笑不说话。艾琳受不了这压抑的气氛，她打开了房门，来找好朋友克洛玩耍。而克洛对面坐着的温柔女人是伯爵夫人。艾琳灿烂一笑，元气满满的打着招呼：“奥利维亚夫人，您好，今天过得开心吗？”原本端庄的夫人，在见到艾琳后，可爱的撅起嘴：“一整天都不见你，我怎么开心的起来了？不过现在看见你，我又觉得今天是美好的一天。”夫人和艾琳欢声笑语，可一旁的克洛却疲惫不堪。艾琳，我哥哥呢？艾琳不知如何开口，他尴尬地挠了挠脑袋。怎么说呢？伯爵大人正在狠狠地打。克洛十分担心地问：“怎么回事？父亲从来没有打过我。”而伯爵夫人更是气得握紧拳头大骂：“那个糟老头子，我要去教训他！”艾琳赶紧抚慰气愤的脸。其实菲利斯自己也有错。两人听完艾琳的陈述，心情变得复杂了起来。当天晚上，艾琳带着伤药来给菲利斯治疗，他心疼地说：“哎，可惜你这张漂亮的脸蛋，你为什么要说那样的话？”菲利斯笑了笑，不打算解释，气得艾琳捏紧了他的伤口：“你竟然还能笑得出来！”菲利斯这才反应过来：“你生气了吗？”女孩哀伤和心疼地看着眼前的男人：“我当然心疼，你怎么能随随便便说出去死的那种话？”这个心机男孩故意受伤，就是为了让暗恋的女孩关心自己。可女孩却歪着头不解：“这点小伤也要包扎吗？”既然苦肉计不管用，他只好又使出了美男计。菲利斯用那张犹如高山冰雪般的脸庞靠近艾琳，一只手还悄悄放在了女孩的身后：“可是，我希望你能帮我治疗吗？”看着那张被上帝宠爱的脸，艾琳的心脏控制不住的狂跳，紧张之下嘴巴又变成了三角形。菲利斯扑哧一声被他逗笑，脸红的艾琳轻咳一声：“我帮你擦就是了。”说完便举起沾了膏药的手指，狠狠地戳向菲利斯的伤口。擦完后，艾琳捏着下巴仔细端详起上帝的杰作：“哎呀，多漂亮的脸蛋啊！对了，其实你不用弯着腰配合我的，这样不累吗？”菲利斯摇了摇头：“没事的。”接着他用温柔的语气呼唤艾琳：“琳，我不会有事的。其实，在忍耐这件事情上，我比任何人都厉害。”艾琳没有听懂菲利斯说的忍耐是什么意思，他笑着捶了男人一拳。我不是说过了，在我面前你不用忍耐的吗？菲利斯背过身去，语气哀伤地说：“这次你就先原谅我吧，对不起。”可女孩并没有把这一句话放在心上，她随意地说：“就算你笑成花，我也不会原谅你。”当天夜晚，艾琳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她看见伯爵家被一股黑暗气息笼罩着，而好朋友克洛在夜半起身找水喝时，却发现城堡里安静的可怕。克洛无助地呼唤着父母，没有得到任何回应的他，只好来到了哥哥菲利斯的房间内。然而眼前的一幕吓得他花容失色，哥哥竟然正在喃喃道：“一个不留，把你家族里的人全都杀光了。”菲利斯转头看着克洛，那双恶魔般的嗜血红眸，吓得克洛无意识流下了眼泪。他害怕地问：“是谁？”随着一声克洛的尖叫，艾琳从噩梦中惊醒，她仿佛刚从水里被捞出来似的，全身被冷汗浸湿了。艾琳捂着眼睛，似乎还没从噩梦的情绪中脱离：“我怎么会梦到这件事呢？”一只穿着名贵皮鞋的脚踩上了这个男人的肩膀，男人咬紧牙关强忍，绝不让变态公爵听到他喊疼的声音。公爵邪笑着看着菲利斯，脸上浮现出一丝兴奋的红晕：“哇，你可真了不起！”他看着不断咳血的菲利斯，高兴地用舌头直舔后槽牙。然而这时，一双白皙的手摸上公爵的肩膀，打断了他：“你还是老样子，总喜欢把时间浪费在没用的事情上。”看着皇太子皱眉的表情，公爵一摆手说：“这是我唯一的爱好，请不要妨碍我。”皇太子被气得深呼一口气：“我先回去了，你也别玩太久，快点过来。”
公爵戏谑地问皇太子，您是想在剑客洛蒂亚之前先打扮一下自己吗？听到妹妹的名字，菲利斯气得握紧拳头，他用身上仅存的最后一丝魔力袭击公爵，一朵雪花绽放在他白皙的脚脖子上。公爵吃痛地弯下腰查看，看着菲利斯那双倔强的眼睛，公爵邪笑了一声，想不到你竟然还有力气使用魔法。他好像完全不在意菲利斯的攻击一样，哈哈大笑着问一旁的圣骑士，我的脚差点就被他切断了，你能帮我治疗一下吗？只见圣骑士倚靠在阴影里，声音不带一丝情绪的拒绝，接着两人就当菲利斯死了一样，开始随意的插科打诨。公爵笑了笑说，完蛋了，我们这个组合还真是不团结了。圣骑士闭上眼一抄手，无奈地说，您现在才发现吗？这件事原本就不该发生，这是我第一次也将是最后一次参与这种事情。可公爵却不断扩大嘴边的笑容，是吗？在得到克洛蒂亚之前，我可是不会收手的，您如果想要到此为止，可以现在就退出，我不会阻止。圣骑士怒目瞪着这个厚颜无耻的男人，多亏了您的引诱，我的信念从今天开始彻底崩塌，而您竟然还在说这种话，真是厚脸皮呢。穿着华美礼服的男人摇摇头说，是您自己要加入的，为什么要对我发脾气？他找出了口袋里的火焰戒指戴在了手上，点燃了一支香烟，接着把嘴里的烟雾吐在了菲利斯的脸上。他一只手扶着菲利斯的下巴，挑衅地说，我可以原谅你把我的腿伤成这样，但是……话音未落，菲利斯竟然趁公爵不注意给了他一巴掌。公爵用一只戴着黑手套的手掐着男人被血液沾染的白皙脸庞，兴奋地说，你不要再挣扎了。说完他把手中的香烟递到了菲利斯的唇边引诱他，试着深吸一口再吐出来吧。听到菲利斯被烟呛到的声音，公爵那双紫色的树瞳里流露出了美，他用赞美的眼神上下打量着被他折磨成破布娃娃的菲利斯，说了一句，很好，吸一口烟就能暂时消除你的痛苦，虽然效果不会持续很久，但你可以利用这段时间给心爱的家人还有你喜欢的那个人留下遗言。公爵抛掉了手中残留的香烟，勾了勾唇角，接着说，你要是自尽就会被体内的恶魔完全吞噬，所以还不如和他聊聊天然后平静的死去。说完公爵还好心的从兜里找出一盒新的香烟放在了菲利斯的腿上，他为菲利斯戴上了点燃香烟的火焰戒指，故意刺激菲利斯说，不知道艾琳小姐到时候会不会对着你说出那句曾对我说过喜欢的话。公爵站起身对菲利斯一挥手，仿佛跟好友告别一般说，不知道我们以后还有没有机会再见。随着门被关上，房间里仅存的光也慢慢熄灭，菲利斯疲惫地闭上眼睛，呼吸也逐渐变得微弱，但下一秒他哈哈大笑，一副计划得逞。哐当一声，菲利斯手臂里的魔法石被他挖出来掉在了地上，他召唤火焰魔法将这座房子稍微灰烬，而他忽然间有了无穷的力气，站起了瘫软的身体。菲利斯丢下了眼镜，扶着脸庞大笑，我突然感觉身体好轻松。他大步离开了这座正在燃烧的宅院，那么就回去吧。而睡在一堆娃娃中间的艾琳并不知道菲利斯经历了些什么，熟睡中的他本能地感觉到了危险，他苏醒后揉着眼，迷迷糊糊地看着眼前的黑影说，谁啊？只见菲利斯浑身是血，对着瘦弱的艾琳伸出了大手，那双温柔的眼睛里也闪着欲望的光芒。这个正人君子一到晚上就黑化，意识模糊的他本能地走进了暗恋女孩的房间，对着女孩伸出了大手。艾琳坐在床上仰视眼前这个高大的男，发现平日里那犹如大海般包容的蓝色双眼此时变成了充满欲望的红色眼眸，他试探性地喊了一声，菲利斯。男人的手忽然顿住，想要触碰艾琳的欲望和让自己驻守的理智快要把他撕成两半。这时一道恶魔的低语在男人的耳边响起，你在犹豫什么？我知道你对他是有欲望的。菲利斯用力闭上眼睛，甩开了脑海里那个声音，企图让自己清醒过来。下一秒他温柔地轻抚着艾琳的刘海，笑得连眼睛都看不见，我安全地回来了。艾琳，女孩觉得好奇怪，菲利斯怎么会大晚上出现在自己房间，于是她用力捏了捏自己的脸，好痛，我不是在做梦吗？你真的是菲利斯吗？男人被艾琳的举动弄得哭笑不得，他刚想解释些什么，艾琳突然间大喊，等一下，你这是怎么了？你的身上怎么全是血？惊吓不已的艾琳不顾礼仪对着菲利斯东摸西摸，确认他的身体没被扎的全是窟窿，你真的没事吧？一丝红晕浮现在菲利斯冰雪般的脸庞，他尴尬地说，我没事，你别摸了。可艾琳还是不放心，他道了声歉，随后便想拉着菲利斯去疗伤，还着急地想要去扶他，因为有了肢体接触，菲利斯体内的恶魔有些蠢蠢欲动，他不断对着菲利斯嘲讽，你明明可以带着这个女人一起享受来自地狱的快乐，你为什么不这么做？真是太蠢了。菲利斯低声咒骂了一句，真希望他闭嘴。为了抢走他的妹妹，这三个男人联手凌辱他，他的白衬衫上全是血迹。等三个男人心满意足的离开后，他冷静的点燃一支香烟，随后一脸淡定的拔出肩膀处的一支剑，而菲利斯体内的恶魔还在喋喋不休，只要你把身体和灵魂分我一半，我就会让你获得人类无法想象的巨大力量。怎么样，你是不是很心动？如果恶魔有眼睛，一定能看到菲利斯此时淡定甚至还有点不屑的表情，而恶魔的引诱对于他来说根本没有用。菲利斯的置之不理让恶魔彻底生气了，他在男人的体内狂吼，臭小子，不许无视我。菲利斯继续忽视他，他刚想摘下眼镜擦擦血迹，却不料恶魔直接用菲利斯的身体将眼镜震碎。他见嘻嘻的声音响起，怎么样，这就是我的力量，你是不是很想要？菲利斯生气地看着手中破碎的眼镜，更加不想搭理体内的恶魔，但对方还在唠叨，这还不是全部，你现在相信我了吧？快点回答我。恶魔等了半晌并没有等来菲利斯的回答，而是又一阵诡异的沉默。他看着菲利斯很认真地收拾地上的物品，气得大叫，你竟然还是无视我。接着不可一世的恶魔竟然妥协了，你是觉得分一半太多了是吗？那三分之一怎么样？
四分之一也是可以商量的。菲利斯长叹一口气，他听着窗外轰隆的雷声说，你别吵了，吵得我头疼。就这么一句简短的话，让恶魔瞬间高兴起来，你总算回答我。菲利斯站起身，看着自己的影子说，你是雷拉杰吗？恶魔高兴的手舞足蹈，没错，既然你知道我是谁，那就不用废话，我可以让你得到任何你想要的东西，包括胜利以及无数荣誉。但菲利斯对这些根本不感兴趣，他冷冷地说，我只想要你老老实实的沉眠在我的身体里。这个恶魔正在诱惑一个人类，我可以让你得到任何你想要的东西。可男人却面无表情地说，我什么都不要。恶魔这才反应过来，难道你是故意接受我的吗？就是为了把我封印在你的身体里吗？菲利斯冷冷地应了一声，对。恶魔气急败坏地咒骂，该死，我怎么会遇见你这种疯子。菲利斯摇摇头，请不要在我的身体里说低俗的话。他从口袋里找出了一只魔法人偶，丢到了自己原本躺的地方。魔法人偶沾上他的血液后，瞬间变化成和菲利斯一样的傀儡。恶魔还在喋喋不休，你知道这只扎伤你的剑上刻着什么样的法术吗？你在拒绝我之前肯定已经给自己洗脑过无数次，所以你不可能不知道。菲利斯沉默着没说话，他冰冷的侧脸给人一种疏离感，这和平时在艾琳面前的温柔模样完全不一样。恶魔得意洋洋的继续说，你会被我附身，只因救了一个孩子，而且他还不是你的家人，难道你就不觉得委屈吗？菲利斯知道自己就是负了皇太子的约才会变成这样，明知道皇太子垂涎自己妹妹许久，他还是来了这鸿门宴，没想到一进门就中了他们的圈套，被恶魔的遗物扎上了肩膀。他垂下眼眸，任由刘海遮盖他眼底的真实情绪，我只是坚持了自己的信念而已。菲利斯不再去搭理恶魔的冷嘲热讽，而是仔细布置着现场的分身。看着身上脏兮兮的衬衫，菲利斯第一次开口向恶魔求助，你有备用的衣服吗？恶魔嫌弃地回答他，我怎么会有备用的衣服？男人无奈地叹口气，解开了衬衫的扣子，露出了深埋魔法石的肩膀。接着他竟然一声不吭把蕴藏无尽力量的魔法石硬生生抠下来丢在地上。恶魔从没看过对自己这么狠的人，他呆呆地说，你真是疯了，难道你不想报仇吗？那些家伙把你害成这样，你应该让他们血债血偿的。这个一本正经的男人黑化，他决定要报复曾经凌辱他的三个男人，但他不打算借用恶魔之力，而是要靠自己的力量。菲利斯伸出青筋暴露的大手，火焰从戒指上迸发出来，瞬间燃烧了这个房间。他满意的看着眼前的假傀儡，又将能证明他身份的魔法石留在此中，这样一来就能金蝉脱壳，在暗中准备复仇计划。恶魔不解地问他，你把魔法石丢在这里，以后连魔法都不能用，这样还怎么报仇？菲利斯冷冷地告诉他，怎么复仇你不用管，总之我是不会让你如愿的。没有了眼镜的遮盖，菲利斯那双狭长的眼眸透着一丝疯狂，他笑着说，现在我突然感觉好轻松，连恶魔都自叹不如的感慨，你这个疯子。他回家后来到了艾琳的房间，详细的讲述了事件的全部过程。看着菲利斯一脸轻松的样子，艾琳气得大喊大叫，你都被恶魔附身了，怎么还能这么淡定？男人哈哈一笑，无奈的挠了挠脸道歉。突然间一丝冷汗从他的脸上滴落，不是因为身上的伤口，而是一个难以启齿的原因，附在他身上的恶魔雷拉杰真的是一个很危险的存在，他不仅代表着斗争和胜利，还代表着爱情和欲望。菲利斯忍耐地握紧拳头，但脸上的红晕却已经暴露了一切，他的双眼始终离不开艾琳，别人眼里普通平凡的女孩，此刻在他的眼里变成了角色。菲利斯再怎么欺骗恶魔自己无欲无求，却还是被雷拉杰找到了他的弱点。雷拉杰在他耳边不断引诱，你终于要忍不住了吧，你不是希望他的眼里只有你一个人吗？艾琳察觉到菲利斯的不对劲，他试探性的开口，菲利斯你怎么了？男人像接近猎物一般慢慢靠近女孩，突然间他用一只手大力的抓上艾琳瘦弱的肩头。恶魔低沉的声音再次响起，你想让他不停的哭着哀求你吗？看着菲利斯那双认真到可怕的眼睛，艾琳紧张的吞了下口水，怎么了？在女孩看不见的地方。菲利斯极致忍耐的抓紧了手下的被子，这个男人的身体很诚实，他的大手摸上了心爱女孩的肩膀，但嘴上却说，请你离开我的房间。艾琳愣住了，自己有这么令他厌恶吗？他拿着手上的药盒不知所措。菲利斯拿开了自己的手，把头撇到了一边去，对你来说我现在很危险，只有把猎人关进笼子里对猎物才是安全。可艾琳不理解菲利斯的话，他傻傻地问，是因为你控制不住体内的恶魔，怕自己暴走后会打我？菲利斯沉默着不说话。就在这时，艾琳竟然抓起了男人的大手，无论你会因为体内的恶魔变成什么样子，我都不在乎，我说过你就是你，即便是地狱我也陪你一起去，看见你平安无事的回来我真的很开心，原本只是证明友谊的。在菲利斯听来犹如鬼，他的瞳孔猛地一缩，心脏剧烈的跳动起来，同时脸上的温度在不断的升高。艾琳的声音越来越模糊，他快要忍不住了。于是下一秒，菲利斯狠狠甩开了艾琳的手，他僵硬着身体无奈地问，菲利斯你为什么总是躲我？男人低下头不敢看心爱女孩的眼睛，他随便找了一个借口，艾琳你应该也很累了，我还把你吵醒了，真是对不起。可艾琳根本没有察觉到菲利斯的低气压，他还是想留在菲利斯身边，这种情况下我怎么可能睡得着觉呢？菲利斯转过头冷冷地说，你回去继续睡吧，谢谢你帮我治疗，剩下的事就等明天再说吧。艾琳犹豫了片刻还是不想走，可是你伤得这么重，我只是想留在你身边照顾你，这也不行吧。菲利斯紧抿嘴唇，这世上没有人比他更懂忍一字怎么写。这个男人强忍着冲动对着暗恋的女孩说，拜托你从房间里出去。艾琳含泪看着菲利斯，他转过身失落地说，我知道了，那我们明天再聊吧。在关上房门的那一刻，艾琳还是忍不住补充，以防万一我会把你的情况告诉医生。房门关闭后，菲利斯不再强装淡定，而是生无可恋地躺在床上，
他体内的恶魔难以置信地问他，你不是人类吧？我活了几千年，第一次遇见你这种人，你居然能忍住恶魔的诱惑。就算我不是完全体，这也不应该啊。菲利斯语气无奈地说，我不是人类，难道还是禽兽吗？而且忍耐也没什么好奇怪的，你也别再怂恿我去做那种讨厌的事。恶魔不怀好意地问菲利斯，你是处男吧？男人叹了口气，是啊，我真的累了，请你闭嘴吧。在恶魔短暂的沉默后，菲利斯终于能安静地睡觉了。然而第二天一早，恶魔就开始叽叽喳喳，喂，人类，你醒一醒，快点醒一醒，我想到了一个好主意。菲利斯烦不胜烦地拿着手臂遮住眼睛，大清早的，你吵什么？恶魔异常兴奋地说，我觉得你还是应该去占有那个女人。菲利斯坐起身，揉了揉酸痛的身体，你怎么还在说这件事？恶魔开心地对他说，就算你是处男也没有关系，有我在啊，我可是代表爱情和快乐的恶魔，也可以把我的力量借给你。菲利斯一摊手，冷冷地说，我不需要。恶魔急了，他连忙为自己辩护，你这个嚣张的人类，先听我把话说完。虽然我只活了几千年，但我拥有从本体那里得来的积累了数千亿年的经验。这个恶魔正在诱惑一个人类，我可以让你暗恋的人爱上你。可男人却冷冷地拒绝，我要尊重艾琳，没有她的同意，我是不会碰的。接着菲利斯无奈地问恶魔，你不是代表爱情和快乐吗？那爱情在哪里？不料恶魔却借用菲利斯的身体，在镜子里邪笑了一声，其实真正的爱情就是从关系开始。菲利斯厌恶地看着镜子里的恶魔，恨不得给这油腻嘴脸的自己一拳。恶魔察觉到后弱弱地道歉，对不起。此时菲利斯解开了身上的绷带，他忍不住感慨，换在以前至少要七天后才能下床行动，但一个晚上过去后，自己的身体竟然没有一个伤口，而且身体还很轻盈。恶魔哈哈一笑，得意洋洋地说，这也是恶魔的一种力量，怎么样，是不是很厉害？现在菲利斯的每一块肌肉都蕴藏着爆发的力量，他打量着自己的肉体。恶魔幸灾乐祸地对菲利斯说，你越是把我困在你身体里，我对你身体的影响就会越大，而且你还会慢慢被我同化，我倒要看看你能忍耐多久。菲利斯抓起衬衫披上，他根本没把恶魔的话放在心里，我觉得你越来越烦了，你是不是真的很无聊？说到这个，恶魔就来气，你这疯子还敢问我，不是你把我困在你的身体里吗？穿戴整齐后，菲利斯低声说了一句，真是的，吵死了，要出去了，不要再跟我说话了。吱呀一声，房门打开了，然而一向淡定的菲利斯竟然露出了吃惊的表情，他瞪大眼睛看着门口正在打瞌睡的艾琳，自己昨晚不是已经把他赶跑了吗？艾琳怎么还在这里？这个男人快要忍不住，在理智尚存的最后一刻，他阴沉着脸对女孩说，回你的房间去，记得把门锁上。低气压让艾琳浑身打了一个颤，他不解地问，现在是白天，困。说着说着，他的眼睛粘到了菲利斯的身上。从昨天开始，菲利斯给人的感觉好像就变了很多，是因为他没戴眼镜的关系吗？想不到他的长相看起来还挺凶的。看着男人冷峻的侧脸，艾琳有点害怕，他不仅没有以前那么爱笑了，还一直在躲我。接着女孩的视线从菲利斯的衬衫滑落下去，更重要的是他变得好性感。突然间艾琳用力捶了自己的头，他都伤得那么重，我竟然还在想这些，真是的。菲利斯一脸疑惑看着艾琳可爱的动作，他在干嘛？下一秒，女孩在菲利斯的伤口摸来摸去，确认，是我的错觉吗？你的伤好了吗？怎么看起来一点事都没有？菲利斯绷着脸，紧抿嘴唇说，好像是恶魔之力让伤口都痊愈了。还有，求你别摸我。艾琳赶紧摆手道歉，对不起，我就是觉得有点神奇。就在这时，艾琳的小脚趾逃出了拖鞋，她一不小心扭到了脚腕，眼看就要倒在地上时，菲利斯眼疾手快抓住了艾琳的手。或许是菲利斯没控制好力度，艾琳痛得惊呼了一声，这让菲利斯愧疚不已，你没事吧？艾琳握着已经青紫的手腕，笑着说，我没事，这也是因为恶魔之力吗？看着艾琳手腕上恐怖的青，菲利斯的眼底满是自责。艾琳察觉到了气氛的不对劲，立刻把手背过去安慰他，你别担心，就只是有点刺痛而已。可菲利斯生怕自己再次伤害他，瞬间移动到走廊的另一头，他垂下头像做错事的大狗。艾琳有点无奈，你别离我这么远了。这个男人只是轻轻握住了女孩的手，却在上面留下一个深深的淤青。就在他懊悔的惩罚自己时，女孩大喊，是我太弱了。艾琳比划着双手解释，仓鼠那么弱小，也有把它当作宠物养，你只要注意别踩到它，抚摸它的时候也要轻柔一些就行。手足无措的菲利斯催促艾琳快去疗伤，他的手腕有可能被菲利斯弄骨折了，所以男人着急的想去叫医生过来。艾琳道了声谢，他强忍着手腕上的伤，比划着自己的肱二头肌说，我真的没事，这点小伤医生一下子就能治好。可菲利斯根本不信，你总爱说我没事，这是一个不好的习惯。艾琳撅着嘴抗议，你不也这样吗？菲利斯叹了口气，我们现在谈论的是你。只见他倚靠着栏杆，一副深深唾弃自己的颓废样子，你不要总是让我误以为你什么都不介意，这样下去我总有一天会深深的伤害到你。艾琳眨了眨眼睛，假装听不懂的样子，他抄起双手冷哼了一声，肩膀被扎了个洞的人竟然还有闲心来担心自己会伤害我。菲利斯见话题被转移，他急忙说，这件事和你又没有关系。听到这话，艾琳急了，可你也只是一个无辜的受害者，并没有做错任何事，我知道你宁愿自己受伤也不愿伤害到我，我的想法和你是一样的。菲利斯垂下头低沉地说，但你要知道有些伤口是永远都无法愈合。艾琳笑了笑，你说的没错，可如果是你的话，无论你要对我做什么我都不会介意。看见女孩灿烂的笑容，菲利斯的脸红得一下涨红了，他捂着脸不想让艾琳发现，同时缩着肩膀想让龌龊的自己从地球上消失。你要是知道我的心里在想什么的话，肯定就不会说出这种话了。
这个女孩十分大胆地对好闺蜜的胳膊说，无论你对我做什么，我都不会介意的。无形被撩的菲利斯脸上的温度瞬间升高，她震惊的瞳孔放大，根本不敢去看艾琳，就怕自己克制不住猛地扑上去吓坏了她。她转过身，用大手捂住自己憋得通红的脸，闷闷地说，你要是知道我的心里在想什么的话，肯定就不会说出这种话。菲利斯憋得双眼通红，她长呼了一口气说，即便是现在，我都还在竭尽全力的忍耐着。傻傻的艾琳还是有点没听懂，她在心里猜来猜去，菲利斯到底是有什么难以说出口的欲望了？难道她想杀了我？突然间，干呕声打断了艾琳的沉思，她难以置信地看着口吐鲜血的菲利斯，只见他跪倒在地，原本高大健硕的身体在此刻变得脆弱不堪。艾琳担心到颤抖的声音问：“菲利斯，你没事吧？”男人一只手捂着嘴，断断续续地咳嗽着解释：“我没事，这只是身体对恶魔遗物的排斥反应。”艾琳瞬间慌乱的手脚都不知道往哪里了，出现排斥反应，岂不是很危险？菲利斯赶紧用手擦了擦嘴角的鲜血，我没事，你别靠近我。说完他便猛地站起身，在艾琳吃惊的眼神中打开房门，匆匆走了进去。慌的一声，房门又被打开了，菲利斯脸色阴沉的拿着一把剑递给艾琳，如果我做出让你讨厌的事，你就用这把剑捅我吧。看着这把华丽雪白的剑，艾琳摊着手不知道该不该接，他心情沉重的问，你让我捅谁？捅你吗？菲利斯犹如卸下重担般叹了口气，是啊，只有这样才会清醒过来。这个男人根本没发现自己的暗恋对象其实也喜欢自己，而且他还傻傻的以为对方讨厌自己。恶魔在菲利斯的耳边喋喋不休，我还以为只有你单方面对他有欲望，没想到他好像也喜欢你们。可菲利斯却当成没听见，恶魔继续唠叨个不停，你刚才是不是以为他不喜欢你？那是你太傻了，所以才没有看出来，我觉得他肯定喜欢你。说着说着，恶魔回想起刚刚艾琳面对菲利斯羞红的脸，非常笃定的哈哈一笑，我的感觉绝对不会错的，他就是喜欢你。但菲利斯却把这当成了恶魔的引诱，他气得对体内的恶魔怒喊，闭嘴，我对你的忍耐也是有限度。可一旁的艾琳却误会了，菲利斯是在对自己说话，他委屈地举起小拳拳说，什么？是我做错了什么事吗？菲利斯赶紧摆着手解释，我不是说你，是有一个渣子总想要跟我搭话。看着男人一脸烦躁的表情，艾琳歪着头有些疑惑，渣子是谁？这时菲利斯来不及跟艾琳解释，他怒气冲冲地威胁着体内的恶魔，你如果再敢惹我，我绝不会放过你的。恶魔吓得立马答应，我知道了。菲利斯继续和艾琳交谈，女孩担心地交代他，虽然你用装死逃过了一劫，但那三个家伙还是有可能会以此为借口继续搞，我们要小心一点。突然间，艾琳想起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你的肩膀现在已经没有魔法道具，那你就不必再受到魔法限制，这倒算是个好消息。看着艾琳高兴的脸庞，菲利斯不忍地告诉她，艾琳，我已经无法使用魔法了。这个正人君子在被恶魔附身后，原本合身的白衬衫现在扣子都要被饱满的胸肌撑爆，可菲利斯却根本没有意识到现在的自己有多性感，他还在苦恼自己被恶魔附身后不能乱使用魔法，因为只要他一使用魔法，封印在他体内的恶魔就可以肆意地侵蚀他。艾琳张大了嘴，一脸震惊地看着他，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是我以为的那个意思吗？菲利斯灿烂一笑，就像一位对学生十分耐心的老师一样解释，就是说我会感觉自己的生命正在被他啃噬，这样你能明白吗？艾琳满脸冷汗地脑补了一副菲利斯被恶魔啃咬的画面，十分同情地拍了拍菲利斯的肩膀说，我完全能明白。菲利斯接着耐心地向艾琳解释，每个人都拥有魔力，区别就只在于魔力的多少罢了。如果说普通人所拥有的魔力只有茶杯大小，那我所拥有的魔力就有一座湖的，所以即便恶魔进入我的身体时抢走了我很多魔力，我也还是活了下来。要是换成就算他拥有魔力，也会因为被抢走了全部的魔力而死去，魔力在不断被消耗的同时也会不断生成。但菲利斯此时觉得自己体内的魔力源头似乎被毁，可他却十分有自信地说，至少我应该不会死。看着艾琳惊吓不已的，他急忙补充，我绝对不会让自己死，只要我不使用魔法，不让恶魔有任何完成之机，就不会有任何问题。艾琳劝不动这个宁愿牺牲自己也不愿意麻烦别人的人，他弱弱地说，好吧。这个眼睛书呆子一夜之间变成了性感男神，鼓鼓的胸肌差点把衬衫撑爆，艾琳看得口水直流，但是他立马摇摇头告诉自己不可，那可是朋友的好哥哥，不能轻易染指。他好奇地问菲利斯，被恶魔附身后的感觉怎么样？菲利斯诚实地告诉他，虽然感觉体内有着无穷的力量，但他知道自己如果借用恶魔的力量，那就会有一种灵魂碎片被恶魔掌控。菲利斯叹了口气，对艾琳说，虽然我在拼命控制自己的本能，但万一我还是失去了理智，那你一定要见好行吗？艾琳对着菲利斯悄悄咽了下口水，接着他按照对方的指示推开了大门，吱呀一声，菲利斯走进了会客厅，家人们都在里面等着，其中妹妹克洛犹如一株玉兰花，她转过身来，双眼含泪的喊了一句，哥哥，你不是已经葬身火海了吗？菲利斯张开双臂想要接住朝他跑过来的妹妹，而克洛像一只轻盈的小鸟一样扑进了哥哥的怀里，他盯着那张和他有着一样同色发色的脸，伸出手想要确认自己并不是在做梦。克洛轻颤着睫毛，眼泪似乎要滴下来，菲利斯愧疚地收紧了双臂，然而下一秒，啪的一声，一个巴掌打在了菲利斯的脸上，他那白皙到透明的脸颊瞬间有了红色的巴掌。克洛冷冷地看着哥哥，眼睛里充满了不屑，一旁的艾琳吃惊地看着这兄妹，
怎么生离死别后不是抱头痛哭，而是拳打脚踢呢？兄妹俩的父母也吃惊不已，平时柔软的克洛怎么在这一刻变得如此强势？看见从棺材里爬出来的哥哥，妹妹上前凶狠地给了哥哥一巴掌，在场的所有人都吓傻了，死而复生应该是一件值得高兴的事啊。然而克洛却冷冰冰地看着哥哥，你葬身火海的消息已经传开了，接下来该要举行葬礼了吧？你的声誉一向很好，听说人们还要自发为你举办追悼仪式呢。眼泪从克洛的眼眶滑落，我是不是应该祝贺你啊？他实在无法接受哥哥瞒着所有人去坦然赴死，他用手遮掩自己的泪流满面，哽咽着说，我知道原本的结果可能会比现在更糟，也知道你已经做出了最好的选择，可是我接受不了你现在只能躲在家里装死，没了原本的好工作，也没了魔力，你变成现在这样，都怪我不够独立，不能独自应付追求我的三个男人，才害得你被他们折磨。菲利斯抬起头安慰自责的克洛，这不是你的错，作为女性你有拒绝别人追求的权利。女孩一瞬间跌坐在地，哥哥的安慰让她哭得上气不接下气，我知道，但我气的是我没有力量，我竟然什么忙都帮不上。看着两兄妹悲伤难过的样子，站在一旁的艾琳实在不忍，她感觉自己的心也被揪住了一样酸胀。为了让大家不那么伤心，作为开心果的她突然大喊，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惊喜哦。伯爵一家四口呆呆地看着艾琳，这孩子在说什么？艾琳顶着压力解释，我们不如去海岛度假吧，一座无人的小岛，有蓝天大海和沙滩，大家放松一下心情，再准备复仇计划，让皇太子、公爵和圣骑士后悔他们的所作所为。妹妹在亲哥的葬礼上假哭，一旁的家人竟然还给她鼓掌，原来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假葬礼，目的就是要骗过这三个男人，一个是权势滔天的皇太子，一个是黑白通吃的公爵，剩下一个是深不可测的圣骑士，这三个男人都不择手段想要得到妹妹克洛，而想保护妹妹的哥哥菲利斯就惨遭他们折磨和凌辱，还是用假死逃过一劫。看着克洛哭得楚楚可怜的样子，艾琳笑得有点勉强，心想这美貌实在太犯规了，万一激起了那三个男人的施虐欲怎么办？于是他对着克洛建议，不如别假哭了，你试着表演生气吧，想象一下你很生气菲利斯选择独自承担一些并最终走向了死亡的样子。克洛小心翼翼地开口，哥哥死了我还可以生气吗？艾琳安慰他，并没有任何规定说人死了亲人就只能悲伤啊，所以你就想象一下，如果菲利斯是真的死，你再也见不到他，那会是一种怎样的感觉，然后再表演出来吧。沉默了许久，克洛摸了摸头说，谢谢你艾琳，我大概明白了。看着哥哥微笑的一笑，又想到现在哥哥只能独自一人躲藏在无人的地下室，克洛就深深叹了口气，这种场面真应该让哥哥也看一看。他知道皇宫钱伯雷恩府邸，他的灵堂和墓地周围的路上都铺满了人们为了悼念他而送来的花吗？就在艾琳和克洛交谈之时，一道贱兮兮的声音传来，他在天上会看见的。两人转过头去，看着男人那张桀骜不驯的脸，十分鄙夷的叫了一句，皇太子殿下。这三个男人打扮的花枝招展去参加葬礼，害死了躺在棺材里的男人，他们终于有机会共同占有男人的妹妹。如同毒蛇般的公爵笑着说，有这么多人在为他哀悼，我想他在去天堂的路上应该不会太无聊。妹妹克洛还来不及大发脾气，公爵又接着故意夸赞菲利斯，他生前那么善良，总是给别人爱与关怀，神肯定也会喜欢他。说完，公爵冷眼看向一旁的圣骑士，我说的对吧，康斯坦丁骑士，原本代表圣洁的骑士，此时整个人陷入黑暗的阴影之中，他怒目瞪着将他拉入地狱的恶魔，请您慎言公爵大人。而脑袋少根筋的皇太子皱着眉头站在针锋相对的两人中间，你们两个到底为什么要动？我有重要的话要和克洛蒂亚说，你们没事就快点滚。可公爵根本就没有把这个小屁孩放在眼里，他哈哈一笑，贱兮兮的说，我不要。皇太子忍无可忍，他一把推开了公爵搭在他肩膀上的手，你能不能不要总来干涉我，偶尔消失一下可以吗？公爵笑得有些阴险，好吧，那我今天就在一旁看着好吧。看着眼前三个人打打闹闹的画面，艾琳的心中就一阵恶寒，他们差点害死菲利斯，现在还装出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真是可怕。站在艾琳身边的克洛终于听不下去，他哒哒哒地走到皇太子面前，然后朝他的脸重重一挥拳。在所有人惊讶的目光中，皇太子砰的一声倒在了地上，嘴里还咳出了鲜血。克洛的父母都吓傻了，就算是见多识广的伯爵大人，此时都被吓得灵魂出窍。天哪，我的女儿竟然敢以下犯上！皇太子的侍卫们更是紧张不已。您没事吧？我马上去叫医生。这个女孩敢一拳把皇太子打趴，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中，皇太子特别兴奋地说。你终于把注意力放在我身上，侍卫们想上前把女孩葬成刺客拿下，可太子却一副甘之如饴的模样，行了，你们别管了，都给我退下。克洛终于忍不住，以往温柔善良的他此刻浑身上下散发着黑暗的气息，他握紧拳头打，你居然还敢厚着脸皮出现在我的面前。摸着手上的鲜血，皇太子却异常兴奋，克洛蒂亚，你终于把注意力放在我身上，所以我才说要和你单独见面嘛。我的克洛蒂亚还是这么温柔，你倒是帮我找了一个好借口，现在就算我要把你关进大牢，也没有人会指责我。克洛冷若冰霜地看着得意的皇太子，你以为我不知道是谁把我哥哥逼死的吗？你明知如此还敢过来，那我就当你是愿意接受我的怒火和鄙夷。接着他犹如一株带刺的毒玫瑰般，恶狠狠地瞪着眼前这个仗势凌人的家伙，我绝对不会原谅你。而这个生性扭曲的皇太子居然把这当成了克洛的表妹，他自信一笑说，那我也欣然接受，而且我并不在意自己是否能得到你，只希望你能牢牢地记住今天。说完，皇太子那双侵略性的红色眼贴向了站在一旁的艾琳，威胁般开口，
我想你应该也知道接下来会轮到谁了吧。皇太子的眼里再次闪烁着兴奋的光芒，他一字一顿地提醒克隆，小心一点哦。葬礼上的其他人立刻交头接耳，窃窃私语，众人的眼神让艾琳有点喘不过气。他无奈地心想，皇太子的下一个目标果然是我，只是现在盯着我的人似乎不止他一名。女孩回头看着圣骑士，他那阴森恐怖的眼神如果能化为实质，一定能把自己的身体戳穿一个洞。满头大汗的艾琳紧张的嘴巴又变成三角形，不叫的狗才是最凶的，这个人才是最阴险，他上次也是这样一直沉默地盯着我，真让人不舒服。他转过头去向自己的好闺蜜求助，不料克洛正因为出了气心情十分畅快，根本没有注意到他的危险处境。艾琳只能像只小仓鼠一般尽量把自己的身体缩小躲在克洛的身后。克洛的演技确实很好，只是演得太过了，这些家伙又怎么会乖乖承受他的怒火？这样一来，这些混蛋肯定又要想阴招了。这个高大英俊的男人在葬礼上一直死盯着朋友的遗孀，女孩努力低下头却怎么都无法忽视这热切的视线，她只好抬起头看向圣骑士，您是有什么话想要对我说吗？男人立刻转过头看向墙壁，嘴上还在否认，没有，我只是在思考一些事。但紧接着他用那双冷若冰霜的蓝色眼眸居高临下的打量着瘦弱的艾琳，我在想，我如果想杀死你，那就跟捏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所以希望你不要逼我进行毫无意义的杀戮。艾琳吓得冷汗直流，汗毛直立，同时心里十分不解，不就是不让你接近我的好朋友克洛吗？你为什么总说要杀我呢？就在艾琳百思不得其解时，站在圣骑士旁边的公爵突然哈哈大笑起来。只见他摸着下巴轻佻地对艾琳说，你没能看到菲利斯最狼狈的样子真是太可惜了。说着说着，公爵那双紫色的眼睛泛起了狂热的红色，他眯着眼睛看向艾琳，虽然菲利斯说他可以忍受一切，但至少有一件事他是绝对藏不住的，那就是对你的情欲。没想到艾琳却不为所动。公爵继续耐心的解释，你知道什么是情欲吗？就是一种突如其来的贪念，也是一种对异性的身体所产生的欲望。可艾琳却阴沉着脸瞪着这个在葬礼上嘻嘻哈哈的男人，公爵大人，这样侮辱一个无辜死去的人会让您的心情好一些是吗？想想您刚才说的话是不是人话吧。男人没想到艾琳会是这个反应，他无奈的耸耸肩，你说话依然这么没礼貌，你是觉得我在编谎话骗你吗？听你这么说我都有些同情菲利斯了。这个女孩不仅给了巨婴皇太子一拳，还捏紧拳头厌恶地看着公爵，你们都是害死我哥哥的凶手，现在却跟我说想要和我在一起。皇太子装作一副伤心的模样说，克洛，我是真心来哀悼的。冷若冰霜的克洛决绝地转身，请你们适可而止吧。说完他拉上一旁的闺蜜林，葬礼马上就要开始了，我们去找我的父亲和母亲吧。遭到心爱女孩的拒绝，皇太子无能狂怒，他大声地吼向公爵，该死，我不是让你早点滚蛋吗？公爵，是你搞砸了这一切。被骂得狗血淋头的公爵插着口袋淡定地走向棺材，只见他蹲下身细致地抚摸着手下的棺材，我听说菲利斯被烧得面目全非，连身份都难以确认，而且他之所以会英年早逝都是为了拯救魔法部的那个小男孩，他伪善地为菲利斯感到遗憾。啊，你真的太可怜了。站在一旁的皇太子和圣骑士的额头低下了，没想到公爵竟然比他们想象的还要无耻。牧师温和而有力量的声音在空荡的房间响起，都说自以为是的人只会让自己看起来更卑微，谦虚低调的人反而会看起来更高尚。菲利斯钱伯雷恩省钱的品格比清水还纯粹，比阳光还温暖，比微风更洒脱，比秋日的天空更清爽。但他成了亡灵之后，不仅眼眸变得漆黑如夜，还说从此以后他将会不择手段，但是总有一天他会把道义和信念踩在脚下，毕竟他就是为此而死的。艾琳呆呆地站在悼念菲利斯的家人之中，他都不知道用死亡来宣告重生的菲利斯今后会做出什么样的事。关系最亲密的异性朋友去世，女孩却在葬礼上找男人，他两眼放光地看着人群中的二皇子，对方有着一头耀眼的金发，五官立体深刻，可眼底却有着纵欲过度的深重黑眼圈，他全身上下散发着难以言说的颓废。艾琳不忍直视，他迅速移开了双眼，同时低着头苦恼地揪着刘海，心想，我真的能做到搭讪他吗？他可是男人啊，我一碰到男人就会浑身僵硬变成乐高人了。挣扎了许久，艾琳还是努力说服自己，不行，就算他是男人我也要过去搭讪，就把他当成女人争取将其拿下吧。艾琳自信满满的想着，我一定可以的，毕竟我可是天生就很受欢迎。只见他小心翼翼地将手伸向了二皇子的衣袖，像只小动物一般轻轻拉了拉，请问方便占用您一点时间吗？我们找个没人的地方聊一聊吧。看到艾琳后，二皇子不知为何震惊地瞪大了眼睛，但随后嘴边露出了一抹刻意的邪笑，这可真是让人意外。他跟着艾琳来到了天台，男人一边用一只手自信地插着的，一边说，我还是第一次在葬礼上被人搭讪。二皇子流畅的侧脸在蓝天的映衬下格外耀眼，他接着说，虽然我也称不上是个多光明磊落的人。接着他轻浮地靠在了柱子上哈哈一笑，但我没想到你竟然会是这么轻浮的女人，你居然想在今天这样的日子里劈腿。看着男人讽刺的笑容，艾琳只有以下六个点想说，这小子在胡说什么呀？什么叫我劈腿？我什么时候有男朋友了？我自己怎么不知道？他能在女人堆里如鱼得水，却十分恐惧与男人说话，但今天艾琳豁出去，他第一次主动搭讪一个男人。男人是臭名昭著的冷血二皇子，可他在菲利斯的葬礼上悄悄红了眼圈。当艾琳主动搭讪二皇子时，他的脸上挂上了一丝嘲讽，你居然想在今天这样的日子里劈腿，真是一个轻浮的女人。艾琳不知道是自己直觉误让人以为自己是菲利斯的女友，他还没来得及解释，二皇子就对艾琳说，不管怎么说我都希望你能节哀顺变，虽然菲利斯和我没有什么交情，但我经常听说他的事，现在他走了你应该很伤心吧。
看着艾琳脸上毫无波澜的表情，二皇子的眼里闪过一丝怀疑。难道菲利斯没有死？他试探性的开口问艾琳，为什么偏偏死的人是他吗？以他的声誉，肯定会有成千上万的人真心为他哀悼。你再看那群葬礼上的人，全都是一些只会浪费空气的仇人。想到那个未曾谋面却已经神交的男人，二皇子再次陷入了难过的情绪之中。他低下头轻声说，菲利斯以前还把我准备要杀的虫子给放走了。看着男人失落的样子，艾琳觉得有些莫名其妙，心想他到底想说什么，想说自己以前被虫子咬过吗？但是为了和二皇子搭上线，艾琳只好顺着男人的话往下走。只见他对二皇子笑脸盈盈，菲利斯说过，虫子再小也有他自身的价值以及活下去的权利，毕竟我们不知道虫子的一生到底是怎样的。看着艾琳脸上温暖的笑容，二皇子竟然出神的想，我好像能理解菲利斯为什么喜欢他了。这个女孩借着葬礼搭讪身份尊贵的二皇子殿下，男人还以为她是那种轻浮的女人，却不料艾琳把她喊到天台上只是为了谈论菲利斯的事情。听到艾琳低下头，虽然菲利斯的死令人惋惜，但我觉得他至少也是为了坚持自己的信念而死。二皇子一时间听愣了，他用那双颓废的双眼第一次正视艾琳，没想到这世上竟然也有人和自己一样，认为为了自己的信念而死是一件非常值得尊敬的事。可二皇子说出口的话却是，听说你征服别人的手段非同一般，现在看来你的确很会说话。接着二皇子哒哒哒地走进了艾琳，不再克制自己，而是拉过女孩的细腰，用一只手撩起覆盖在她头上的黑纱，并说，其实你就算不说这些话，我也会愿意满足你想要的一切。可艾琳把二皇子叫他，可不是为了这档子事的。于是他立刻挥开了男人目前的手，无奈地问，您知道我想要什么吗？二皇子非常普信地握住艾琳的手，双眼紧盯着他回答，你很明显是想得到我的爱。他轻笑了一声，胸腔里发出那种低沉的声音，我虽然不爱你，但也是可以让你感觉到爱。随后二皇子的手再次抚摸上艾琳的脸颊，感受着那弹嫩的肌肤，二皇子磁性的声音在艾琳耳边响起，反正你也长得挺可爱。女孩刚想伸出手推开他，却被二皇子戴着黑手套的另一只手牢牢抓住。艾琳不知道该如何挣脱，但又不能激怒他，毕竟他搭讪二皇子的目的是为了能搭上他这条线。可就在他绞尽脑汁思考如何应对时，二皇子戴着黑丝绒手套的拇指已经轻轻抚摸上了艾琳的嘴唇。他低低的笑开，我很喜欢你这张小嘴。女孩对着第一次认识的男人说，我很需要你。可眼前的男人却误会，他笑着把手放在了女孩的脸颊旁边，轻浮地夸赞着艾琳的长相，我很喜欢你这张小嘴。接着二皇子又轻笑着凑近艾琳的脸，亲上去的感觉应该很不错吧。女孩的眼睛瞬间瞪大，她卯足了全身力气一把将高大的男人推开，并大喊着，离我远一点，请不要随便碰我。她摸着那只被二皇子困过的手再次说，我找您不是为了说这个。二皇子一脸懵，那你找我是为了什么？众所周知，他只是一个被皇帝放弃流连于花丛的废物。艾琳深呼吸几口气，不想被眼前这个蠢货影响的情绪，他冷静的开口，我的确需要你，只不过不是这种需要罢了。二皇子摊着手问，那是哪种需要？女孩耐心的解释，我来找您是因为在您身上看见了希望，您总是像飞蛾一样在火焰上空盘旋，却又不敢扑向火焰，是因为害怕自己的死亡没有价值吗？没想到内心深处最真实的想法被第一次见面的人一眼看穿。二皇子咬着牙否认，你别胡说八道。可艾琳却伸出了表示友好的手，我可以让您的人生变得更有意义，正好我也需要你，但我和那些随意利用您的人不一样，我一定会让您变成有用之人。男人打量着艾琳那张毫不起眼的脸和瘦小的身躯，再回想他那普通的架势，冷冷地丢下一句，荒谬，你觉得我会相信你说的话吗？可艾琳看上去还是那么自信满满，她摇晃着手中的一张纸条，笑着说，当然会啊，您只要试着和我合作一次，就绝不会再拒绝我。如果您愿意，就请到这上面的地址去。看着那张纸条，二皇子瞬间就像一只看到肉骨头的金毛一样跃跃欲试，终于他不再犹豫，而是伸出手拿下了那张纸条。二皇子是全员并将的小说为数不多的正常人，因为不忍看着女主被男主人困在皇宫里直接消失，他不仅放了女主，还和女主一起逃走，但是他的下场很凄惨。大皇子在树林里抓住了正在逃跑的人，他一只手抓住了亲弟弟，嗜血的红色眼眸里露出了疯狂的情绪，只听见他冷冷地对女主说，克洛蒂亚，你竟然想把你的命运托付给这么没用的人。说完这句话，他就用一剑结束了弟弟。克洛难以置信地看着眼前这一幕，大皇子甚至将弟弟的心脏掏了出来，就为了警告克洛，这就是逃跑的下场。其实二皇子在众人眼里一直是一个轻浮且面善的人，他去救克洛蒂亚并不仅仅是一个喜欢，二皇子一直在寻找活着的意义，并且希望自己有一天能死得很有价值，所以拯救克洛蒂亚只是他找到的一个机会，毕竟他需要一些刺激去激发自己的热情。因此艾琳有十足的信心认为二皇子绝对不会拒绝自己。在结束与二皇子的天台谈话后，艾琳提着球赶忙回到葬礼现场，他生怕自己离开太久会引起别人的阻碍。不料他重新回到会场，一个声音响起，你就是安贝尔的爵位。艾琳不明所以的抬起，下一秒被眼前的这人吓得全身颤抖，他赶紧站直了身子说，是的，我是安贝尔子爵的女儿，帝国的丞相达菲拉西翁公爵。一脸冷漠地站在他面前，他连忙弯腰行礼说，对不起，您百忙之中过来，我不该让您久等。公爵大人立刻打断，是我的女儿艾丽卡让我来找你，她说自己生平第一次想要得到你。你到底对艾丽卡做了什么？博士上运筹帷幄的丞相大人第一次露出了无可奈何的表情，还深深叹了口气，这已经是这本小说里第三个爱上艾琳卡。
她是公爵大人的千金，一位像玫瑰花一般的女人，却在一次与艾琳的交谈后执意放弃与大皇子的成婚，想要和艾琳在一起。公爵大人找到了艾琳，警告她，她说自己生平第一次想要得到一个人。你到底对艾丽卡做了什么？艾琳一脸懵，我只是告诉她可以试着换一个角度去看待这个世界吧。公爵依旧放不下戒备心，而是死死地瞪着眼前柔弱无害的女人。你是想劝她去放纵吗？艾琳赶紧比划着双手解释，与其说是放纵，不如说是争取自由吧。毕竟每个人都有选择的自由，即便将来会因为自己所做的选择后爹味十足的男人，绝不容许女人逃离自己的。他怒喝艾琳，选择应该由我来，他没有资格后悔，你更没有资格插手这件事。艾琳非常努力地劝说这位母亲，我只是认为艾丽卡小姐有权去选择自己想要的人生，如果是我的话，哪怕会因为自己的错误选择而已，我也会坚持到底。也许是话里坚定的语气让公爵大人一时间无法反驳，他不再说那些咄咄逼人的话，而是转过身冷冷地丢下一句，虽然你在我女儿耳边煽风点火的行为非常可恶，但我不会对你做什么。你最好祈祷自己能一直被钱伯雷恩家族庇护。这无异于威胁的祝福让艾琳的心瞬间沉了下去，她像一只泄了气的皮球般无助地蹲下身。就在这时，一个百灵鸟般的声音呼唤着她，琳，我找了你好久，你去哪里了？是不是很累？被好友如此关心，艾琳身上的疲惫瞬间消失。她本是帝国第一富豪的儿子，可以肆意享受金钱和女人，却因为皇太子公爵和圣骑士对她的穷追不舍，现在只能靠假死躲在乡下的房子，过着死人一般的生活。女孩实在不忍，她心疼地看着菲利斯，你不觉得孤单吗？要是能有一名佣人会不会更好？比如菲利斯立马摆手拒绝，你还真会开玩笑。不用了，艾琳轻咳一声，立马掏出了一个盒子。好吧，我这次过来是有东西想要给你。菲利斯好奇地打开，发现里面装着满满的饰品。艾琳轻声解释，因为你长得太与众不同，所以我觉得你需要稍微改变一下。菲利斯拿起一只药剂，端着下巴沉思。认识我的人很多，所以作为死人，我这张脸的确不易暴露。说完，他拔出药剂的塞子，再闻了闻奇怪的味道，捏着鼻子一口气将药水喝下。艾琳如坐针毡，她紧紧地抓着裙子，心想：我怎么有一种被老师检查作业的感觉？毕竟这些药水都是他亲手制作的，而对药水制作者毫不知情的菲利脸色阴沉地问艾琳，这个药水是谁做的？女孩忐忑地低下头，她难过地对着手指，是我做的。怎么了？是做得很不好？菲利斯立刻改口，你毕竟是第一次做成这样已经算很好。可艾琳还是有些委屈，她低着头看着手指，这是我失败了十次才做出来。菲利斯满头大汗地安慰，就算失败了十次也已经算是非常不错了。听到这话，艾琳瞬间丢掉了挫败的情绪，她开心地向菲利斯确认，真的吗？但菲利斯啪的一声关上了手，对艾琳认真地说，不过这药水应该有很强的作用，所以你绝对不能喝。眼前的这个男人被恶魔附身，他丝毫没注意到自己的胸肌变大，身上还散发着性感的味道，平日里宽松的衬衫现在穿在他身上显得格外紧，而且没了眼睛的遮挡，男人的眼睛就像一把钩子，惹人忍不住多看几眼。艾琳抓着胸前的一缕头发摩挲，他盯着男人出神的心。菲利斯越来越有一种颓废的美感，女孩的视线始终离不开菲利斯的胸肌，她怎么变得如此肿？她的胸肌都快把衣服撑开，这也是恶魔的力量吗？突然间，好友的一句话在艾琳耳边响起，如果爱上的是身材很好的，那么我每天都想摸一摸他。轰的一声，艾琳为自己的妄想感到满意，她赶紧用双手捂着脸，不让菲利斯看出异样。男人着急地问，你怎么了？是身体哪里不舒服吗？艾琳支支吾吾地回答，我好像也被恶魔附身了。菲利斯没听懂女孩的意思，什么？夜色渐深，菲利斯却躺在床上辗转反侧，体内的燥热使得他难以冷静。他长叹一口气，好热。虽然菲利斯的恢复力很强，但他还是觉得自己越来越疲惫。男人还认为是连续几天神经都绷得太紧，总觉得身体很沉重，仿佛有一个人正压在他身上。突然间，菲利斯发现是穿着睡衣的艾琳坐在他的身上，男人的脸浮现出不悦，他颤抖着手伸向那个从来不敢妄想的女孩脸颊，忍耐的汗水从她的脸颊滑。菲利斯自嘲地笑了，这简直就像是在做梦。艾琳竟然倒在自己的身上，那只手还放在自己的胸肌上。心爱的女孩穿着一条单薄的睡裙，半夜闯入他的房间。这个正人君子看似一脸淡定，但脸上忍耐的汗水已经暴露了他的内心想法。只见菲利斯红着脸对着女孩说：“虽然你虚构的人很真实，但还是请你适可而止。”菲利斯用自己粗大猛劲的手抚摸上女孩的脸颊，他明知道眼前的艾琳是恶魔制造的幻想，但他还是忍不住心。最终，他收回了手，不再自欺欺人。他沉声对着女孩说：“雷拉杰，你这样做到底有什么意义吗？”滚开！眼前的女孩沉默了一声，但她并没有消失，而是将手放在了菲利斯的身上。这突如其来的接触让男人不由得肌肉一颤，他无可奈何地听着恶魔用爱的声音吼他：“菲利斯，我们一起玩游戏吧。”男人的瞳孔眼底满是疯狂，他将恶魔扮演的艾琳放倒在床上，用双手死死压制着。菲利斯冷冷的声音响起：“我让你住手，别再做这种事。”恶魔坏笑了一声，幸灾乐祸地对菲利斯说：“哈哈，你终于忍不住了。既然你心里也想这样对待，那你为什么不把他抱到怀里，每天都尽情疼爱他？连一个恶魔都知道，喜欢就要大胆说出来。”可菲利斯却根本没听进去，身体的燥热让他的汗水不停滴在了被子上，晕开一朵又一朵血。他阴沉着脸警告恶魔：“看来你根本没把我的话当回事，非要我用圣剑刺穿自己的心脏，你才会满意吗？”恶魔的声音有一丝颤抖：“你明知道我寄生在你体内，你是想和我同归于尽吗？”心爱的女孩离开房间后，男人红着脸坐到女孩坐过的地方，
偷偷回味着他身上的香气。身为正人君子，本以为这个偷偷摸摸的行为没有人发现，可这一切都被寄生在他体内的恶魔寄生虫。日有所思，夜有所梦，晚上菲利斯就梦见了艾伦。他就像一颗熟透的水蜜桃，外面有一层令人心痒的绒毛，还有那薄薄的果冻，只要轻轻掐下去，就能在上面留下痕迹。恶魔的声音在菲利斯的耳边响起：“你明明很想和他做主，虽然你表面上一副单纯善良的样子，可心里面却是暗潮汹涌。那个女人走了之后，你不是还红着脸坐在那里，偷偷回味她的香气吗？”接着，恶魔一副看不起菲利斯的样子：“你怎么会如此表里如一？简直比恶魔还能装！”男人强忍着内心的痛，忍耐的汗水一颗一颗打在他身上。同时他用力攥着拳头，性感的青筋一条条暴起。突然间他睁开了眼，菲利斯这才发现刚刚他握住的艾琳其实是恶魔制造的幻象，他差点就在梦中迷失了自己。菲利斯长呼一口气，有点庆幸自己没有真的碰艾琳，可他的内心深处却有一丝不敢承认的感觉。俨然那只是一个梦。可下一秒，一只手拿着毛巾伸了过来，温柔的女声响起：“我早就看出来你不太舒服。”菲利斯引以为傲的女人差点在这一刻全线崩溃。他抬起眼睛看着艾琳，只见女孩担忧的看着自己：“是不是做噩梦了？你的表情很难看。”菲利斯心虚的撇过头去，根本不敢看艾琳。他小声地说：“我没事。”但不知为何，空气中有一股似有若无的调皮，好像就是从艾琳身上散发出来的。心爱的女孩主动照顾他，男人表面上很淡定，但大手上抱起的情景已经暴露了他内心的不正常想法。只见菲利斯对艾琳伸出手：“你带着剑吗？”艾琳有点不明白：“什么？你要剑干嘛？”男人紧紧咬着嘴唇：“如果不用剑捅自己，他害怕自己失控下会对艾琳做出无法挽回的事。”果不其然，下一秒，脸颊通红的菲利斯一只手将艾琳揽到怀里，另一只手扶着他的后脑勺，让他朝自己不断靠近。我警告过你，离我远点。眼看两个人的鼻子已经靠在了一起，这距离让两人的心脏跳动声都清晰可闻。宇宙超级无敌大智女艾琳却认真的看着菲利斯说：“你是想看看自己有没有发烧，对吧？”菲利斯的大脑一瞬间通红。艾琳还在念叨：“你的额头烫得像火球一样，看来你真的病得很严重，还是乖乖躺着吧。”男人一脸懵逼，刚刚还很粉红泡泡的气氛一瞬间荡然无存，他只好乖乖听话躺下。看着菲利斯虚弱的模样，艾琳不由得心想：他就像被困在冰城并且陷入沉睡的王子。可男人这时却说出了杀父之话：“如果我死了，你会很伤心吗？”艾琳吓得抓紧手中的毛巾，他胡言乱语地拍击菲利斯：“你为什么突然说这种话？你被公爵那么折磨都活下来，要是现在死了，我绝对不会原谅。”接着艾琳把毛巾放在了菲利斯滚烫的脸上。男人小声嘟囔着：“我感觉自己快要死了，但我又不想让你伤心。”虽然他没有说出自己为什么，但在这一刻，艾琳竟然觉得好像感受到了菲利斯的痛。暗恋到底有多辛苦？只要心爱的女孩看他一眼，男人的身上就会充满精力，绕地球跑一圈都可以。也正是因为如此，菲利斯原本答应教艾琳魔法，现在只能交给他一堆书和研究记录让他自学。两人长时间待在一个秘密空间，对艾琳来说太过于危险。女孩还不知道菲利斯内心的真实想法，她还真诚对男人道谢：“真是太谢谢你。对了，你昨天睡得好吗？”菲利斯昨晚梦见艾琳后根本就睡不着，但他还是不想让对方担心，非常勉强的回答：“当然，我睡得很好。”接着菲利斯轻咳一声说：“对不起，虽然是我主动说要教你，但我可能无法亲自给你讲。”艾琳歪着头不理解：“为什么？”菲利斯的脸上满是慌张，他急忙用手掩饰尴尬：“抱歉，我想尽量避免和你单独相处，希望你也能配合。”过了几天，到了三人出发荒岛之旅，在火车面前，克洛又想发挥自己的超能力，这辆魔法师和炼金术师联合研究的火车，我真的好喜欢，不如趁此机会把它买下来。艾琳赶紧上前阻止：“富婆，忍住，我们又坐不了几次火车，没必要买下来，浪费可耻。”克洛只好乖乖听闺蜜的，不再坚持买下来。三人坐上了酷炫的魔力火车，听着哐当哐当的声音，克洛也跟着兴奋起来。他看着窗外不断后退的景色大喊：“我感觉我们就像是要去冒险。”荒岛的酒店环境肯定很差，也许连旅行社、景点和特产都没有，出行也必然很不方便。可离开了居住20年的房屋，克洛还是很开心。看到闺蜜如此高兴，艾琳也笑弯了眼：“看你这么开心，我也很开心。”克洛也跟着哈哈大笑：“你如果开心，那我就更开心。”然而下一秒，克洛揉着眼睛打了个哈欠：“都怪今天的出行让他昨晚兴奋的晚上。”他准备先去补个觉。自从察觉到自己对女孩的爱，男人总觉得女孩的身上有一种甜甜的香味。忍受不了这香甜气息的菲利斯终于鼓起勇气问艾琳：“你是不是吃了什么甜甜的东西，比如糖果之类的？”艾琳一脸懵逼的看着他：“没有啊，你是闻到甜甜的味道了？”菲利斯赶紧转过头去，他啪的一下合上书本，再和艾琳待在一起他害怕自己不失望。菲利斯利落的站起，准备去别的车厢冷静冷静。艾琳有些不理解，菲利斯突然要走是因为讨厌自己？他立马抓住了菲利斯的袖口：“你能不走吗？”哐当哐当，这是火车行驶的声音，也是菲利斯高高竖起的防御城墙破碎。他难以置信地看着艾琳，慌张的情绪一闪，他脸颊通红地看着艾琳，长呼了一口气说：“我们离得太近了。”接着又捂着自己的脸说：“艾琳，听话。”看着菲利斯努力克制自己，艾琳突然想起公爵对自己的叮咛：“菲利斯，他对你有情。”此时他不由得暗想：“菲利斯真的对我有情？如果是真的，我会觉得讨厌吗？如果我和菲利斯接吻，他发现自己好像并不……并且仅仅是脑补的话，都让艾琳万分泪。”他低下头，
掩饰自己的脸，同时清醒地意识到自己对菲利斯也有着一样的情愫。然而下一秒，菲利斯一把推开了艾琳的手，他转过身去，十分不满地痛苦：“你为什么就是不听话？请不要逼我用武力来动你。”女生拉自己的袖子撒娇，这大概是所有男生都无法抵抗的小动作。可熟读并背诵难得的菲利斯却一把推开了艾琳的手。他记得艾琳曾对自己说过，最讨厌一些油腻男自认帅气就随意接近女生。更重要的是，这些天艾琳身上甜甜的香气已经让他的意志力薄得像一张纸一样一丝紧。他害怕自己会忍不住把艾琳拆吃入腹。菲利斯利落地转身离去，正打算去另外一个车厢里冷静一下，谁知我们的宇宙超级大侄女艾琳这次竟然化身为推土机。他猛地抓住了菲利斯的手：“别走，你怎么能这么不负责任？”男人转过头震惊地看着艾琳，自己难道在意识不清醒的时候对他做了什么过分的事吗？他慌乱地询问：“你说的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女孩语气坚定地回答：“你既然让我习惯了你的存在，那就该对我负责呀。”接着艾琳果断地举起菲利斯的手：“请你像平时那样摸摸我的头。”男人的手突然颤抖起来，自己这是在做梦吗？可这真实的柔软处让菲利斯瞪大了眼睛。虽然艾琳说轻轻地摸一下是不会伤害到他，可他根本不明白自己内心是多想的。菲利斯最后还是推开了他，慌的一声，忍耐的拳头砸在了车厢壁上。他咬着牙全身道：“如果你不想看到我发疯的样子，就请适可而止吧。”女孩被吓得一惊，害怕的看着裂开的车厢壁。听说这些房间的隔音效果很好，果然墙都碎成这样了，也没有惊动任何人，所以无论我在这里做出什么事，也都不会有人知道。这时艾琳的心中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男人努力推开自己心爱的女人，就怕自己失控下对她做出不可挽回的事。谁知这次女孩却主动对他说：“你可以伤害我，轻一点就行。”菲利斯用手掩饰脸上的真实情绪，他长呼一口气，最后把脸贴到一边去，无奈地说：“随便你，我认输行了吧。”然而这随意的回答让艾琳非常不满，她语气严肃地询问菲利斯：“你之前说对我有欲望，是想杀了我吗？”男人立刻否认，自己疼爱她还来不及，怎么可能杀了她。艾琳接着问：“那你的欲望是想折断我的手，挖出我的眼睛，拔掉我的指甲，再割下我的皮肤，将我的心脏掏出，最后再挂起来？”菲利斯被艾琳吓得愣在原地，他呆呆地回答：“我怎么可能会对你做出这样的事？”艾琳喜笑颜开：“那不就没事了吗？”忍耐的汗水再次从菲利斯的额头滴下，他迟疑道：“但是我很可能会毁掉。”难得开窍的艾琳这下又迟钝了，他根本没听懂菲利斯的意思，而是举起双手比划了一下自己的肱二头肌肉：“我的身体很结实，不会轻易被你毁掉，你就别担心了。”菲利斯满脸黑线，怎么又开始跨服聊天了？他无奈地指了指破损的墙壁：“即便是看见这面被我毁掉的机会，你也仍然不觉得害怕吗？”推土机艾琳再次上前，如果菲利斯往后退，那他就不断前进。只见他猛地抓住了菲利斯腰侧的衣服，语气坚定地回答男人：“人类的身体的确不如墙壁那么坚，但你如果只是用力的碰我，也不至于会伤害到我。”接着艾琳便笑着抱紧了眼前的菲利斯，深深埋在他的怀里。女孩深呼吸他身上的味道：“所以请你快点摸摸我的头吧。”女孩以为用一个抱抱就能安慰眼前这个暗恋她的男人，可她根本不明白眼前这个男人更想深入了解她。没有恋爱经验的艾琳以为恋人之间只需要抱抱就行，她让菲利斯抱住自己，随后十分有自信地问：“你感觉怎么样？”菲利斯沉默着不说话，现在他的脸因为克制欲望已经憋得通红，虽然手是放在艾琳的头上，但心中的恶魔一直在诱导他：“快点把手放在另外一个位置上。”菲利斯久久不说话，艾琳疑惑地看着他，男人只好回答他：“我感觉自己的身体比发烧的时候还要疼。”艾琳褐色的发丝缠绕在菲利斯的指尖，可他又低声补充了一句：“这滋味简直比死亡还要甜美。”菲利斯体内的恶魔正通过他的眼睛看外界，连他都不由得感叹：“艾琳这个女人比他想象的更大。”恶魔摸着下巴坏笑一声：“看来再过段时间，菲利斯就能尝到极度的快乐。”可这个没有脸的恶魔其实也只是雷拉杰身上的一块碎片而已，真正强大的恶魔是眼前这个身上写满封印的雷拉杰。他鄙夷的嘲讽：“恶魔碎片，你作为我的一部分竟然不知道爱情是什么？如果人类在爱情中只能感受到快乐，那像我这样的恶魔也就不会存在。”恶魔碎片愤愤的反问：“这世上没有什么比恶魔更伟大的，活了几千年雷拉杰已经看透了。”他阴沉地告诉恶魔碎片：“但如果没有人类，恶魔就无法生存。”恶魔碎片不解地问他：“那人类的爱情到底是什么？”雷拉杰咧开了嘴巴，爱情的酸甜苦辣似乎在这一瞬间齐齐涌上他的心。爱情是一种既像天使又像恶魔的东西，它不仅能让人升入天堂，也能让人坠入地狱。它代表着快乐、愤怒、幸福、痛苦以及悲伤，没有任何语言能描述真正的爱情。不过大部分的爱情最后都会让人极度后悔，而身为恶魔的我则会随着后悔一起出现。如果你想成为真正的恶魔，就必须进入人类的世界，所以你要是有这样的想法，那么这场漫长的战争结束后，我可以给你自由。恶魔碎片坏笑了一声，他认为人类都是不完整的劣质品，而所谓的爱情不过是一种能让他们的肉体或精神变得更完整的东西。一想到即将获得的自由，恶魔碎片显得更兴奋，他盘算着如何将菲利斯吞噬殆尽，然后变成一位伟大的恶魔。可身为恶魔碎片的他并不明白自己的祭品为什么总是这么痛苦，他又没有受到伤害，为什么会那么难受？这让他也十分难受。恶魔碎片摸着自己的心脏喃喃自语：“好难受啊，别再让我感受到痛苦了。”烈恋漫画的女主觉醒了，她不再被动地接受三个疯批男主的，而是让自己一步步变得强大起来。在得知去寻找精灵的路上很危险，克洛并没有退缩，她的目光异常坚定：“如果我现在放弃，那我就不知道下次是什么时候。与其一辈子碌碌无为，
卑微的活着。我宁愿选择奋斗一生。这犹如誓词般坚定的语气，让克洛的闺蜜艾琳大为触动。想不到她已经做好了这么深刻的思想准备。当天，他们不再有犹豫和顾忌，立刻坐上船往有精灵的那座荒岛驶去，目标是与精灵签订合约。原本艾琳还在担心这一次出行十分凶险，可能会害了这些佣兵，然而佣兵却根本不在意。真的是想不到委托人还会这么善良。我们是佣兵，如果怕死的话怎么完成任务呢？他们早就做好了随时会死的心理准备。就在几人讨论的时候，船离小岛越来越近，已经能看见岛上的建筑。那座无人荒岛上居然有着华丽的庭院。菲利斯思考了一番，那绝对不是现代人会使用的建筑风格，而且建筑上方飘扬着的旗帜，上面的图案代表过去大多数人都相信的一种宗教信仰。种种异样都在提醒艾琳三人，这座小岛上的时间与小岛之外的时间不一样。就在这时，船只撞到了暗礁，站在甲板上的艾琳没站稳，菲利斯急忙搂住了女孩，你没事吧？紧急情况解除后，艾琳这才发现两个人的距离是如此的近，近到她能看清菲利斯眼中的羞涩和脸上的红晕。菲利斯赶紧松开手道歉，两个人的距离又拉远了。这两个人都不肯承认对彼此的心意，可在肢体接触的这一秒，两人的身体都出卖了他们，一个脸颊通红，一个眼含春色。然而下一秒他们又火速分开，生怕再靠近就要干柴烈火。艾琳东张西望，刚才船剧烈的晃了一下是怎么回事？好像不是因为撞到什么东西，是不是精灵的力量？船上的魔法师发现手中的精灵们一直都在发抖，说明这里存在着比他们还强大的精灵。魔法师想尝试用传输魔法将艾琳三人传送到岛上，可是这个想法被菲利斯否决。有一种无形的力量将那个空间扭曲了，我们根本就进不去。一旁的射手拿出一支箭想尝试，却没想到一个无形的屏障将箭折断。船上的所有人慌乱不已，眼前的这座岛比他们想象中的还要恐怖。魔法师更是惊讶地看着菲利斯，刚刚发生的一切全都被这个男人猜中了。你是什么人？为什么会知道这么多？菲利斯立刻谦虚地表示，我只是一个喜欢胡思乱想的人。艾琳转过头看着众人，那现在该怎么办？就在所有人想着对策之时，克洛竟然站到了危险的船头。在凌冽的海风中，他的裙摆和头发像花一样飘扬。艾琳被吓坏了，他伸出手大喊，克洛，你站在那里做什么？可下一秒，扑通一声，克洛竟然当着所有人的面跳入冰冷的海水中。艾琳那只阻止的手是如此的苍白无力，他还没来得及难过，海面上突然出现一个漩涡，将这艘船撕成了碎片。危险关头，是菲利斯护住了艾琳，将他牢牢桎梏在自己的怀里。